全球冰封狂潮末日降临，我重生后贷款1个亿，买下豪宅，打造成末世堡垒，在庇护所4周安装了坚不可摧的护栏，还囤积了大量的武器弹药，以及未来几10年可用的所有药物。打包大量食物，全部储存到了自己的异空间。因为上一世我被渣女白小倩迷惑打开，把家里的吃的给了她很多，到了最后，她竟然还把我给嘎了，还要挖掉我的肋骨熬汤啊！思索了一番之后，德发才想到自己忽略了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那就是生命之源。我去怎么连水这么重要的东西都能忘了呢？到时候外面普遍都是零下60、70度，而且出门就意味着可能会有危险。德发想了想之后，他直接通过外卖平台下单，购买了大量巨大的储水桶，足够自己使用。几个小时之后，外卖小哥就给德发送上了门。看到德发买了那么多物资，周围的邻居们全都在议论纷纷。张德发是不是有什么毛病啊？又不是末世囤那么多物资干嘛？对呀，前几天他们家装修，我看到不少人抬着起码10几厘米厚的钢板，可能是脑子坏了，学人家电影里面搞什么末世堡垒呢？我也在很多视频里面看到过一些有钱人闲得无聊搞那种东西，这不完全是杞人忧天吗？是啊，现在又买了那么多大水桶，他该不会以为黑市是将来会缺水吧？估计脑子有瓦特了。现在你们就笑话老子吧，等到寒冰末日来临的那一天，你们就会明白自己现在有多愚蠢了。德发，你买那么多物资到底是干啥的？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和我说，我给你搭把手。保安大叔一直尽职尽责。前世的时候，他为了帮助一对即将饿死的母女，把自己最后的粮食捐献了出去，自己活活饿死。保安大叔人也不错，把还是给他提个醒吧。今年气温有些反常，我有内部消息，这个冬天很不好过。为了以防万一，你最好也多囤点吃的喝的，免得到时候物资涨吧。德发，真的内部消息靠谱不？你看看，我都准备了这么多东西了，你可以囤点泡面和矿泉水，这些东西也不怕买得多。一旁的刘大爷闻言却走过来，对德发说道：你可千万别到处说这种话，现在这个和平时代怎么会缺少物资？说这种话小心被人举报，你造谣，到时候可是会被叔叔请喝茶的。我能提醒的已经提醒完了，信不信就是你们的事情了。回家之后，德发把水桶都装满，全部丢到了一间。就这样，时间一天一天过去，很快就过去了。20多天，距离末日来临不远了。德发决定对大超市的那座巨型仓库下手，只要拿下这座仓库，他就可以获得自己3辈子都使用不完的物资。德发决定采用最为简单的方法，那就是在值班人员喝的茶水当中下药。由于这些人都是德发的熟人，所以德发很轻易的就得手了。等到药效发作之后，他们沉沉睡去。做完这一切之后，德发来到了超市仓库，这里存放着上1吨的矿泉水、饮料、酒水，各种各样的东西，一股脑的全都装进了自己的仓库之中。就这样，很快把整个超市仓库搬空了。主管，大事不好了，出大事了，快醒醒！怎么了？什么事慌慌张张的？出怪事了，我们仓库一夜之间被人搬空了。这到底发生了什么？怎么仓库里那么多物资全都不见了？是啊，这仓库里面的物资起码价值上百亿，就算是用大卡车来了，也得好几天才能拉完。毕竟一眨眼的功夫全都没了。把他们刚睡的事情却是闭口不闭，大家都值夜班，晚上偷懒睡觉也是常有的事情。这件事情太离奇了，咱们解决不了，还是打电话通知上面的人吧。大伙虽然心里面很紧张，也没有太过害怕，因为事情闹大了，反而会有很大责任。大家伙纷纷点头同意下了，立刻打电话让仓库经理知道这件事情。经理听到消息之后，整个人都吓傻了，甚至还以为德发是在同他玩笑。而德发还假装什么都不知道，毕竟上百亿的物资全都进入了他的异空间之内。终于到了末世降临的时候，这一天还是到来了。仅仅几分钟之后，外面的天空竟然开始飘起了密密麻麻的雪花。一开始雪花只有指甲盖那么大，但是不到2分钟之后就开始变成了鹅毛大雪。窗外的风开始呼啸了起来，屋外的雪仿佛就在一瞬之间变得恐怖了起来。整座城市的上空突如其来的出现了漫天的大雪，温度已经达到了-20度。再看一眼外面铺天盖地的雪花，已经将整座城市都给淹没。德发的心中安稳了不少。就在这个时候，德发的拜金女前女友白小倩打来了电话：你都和我分手了，还舔着脸给我打我电话干嘛？德发，今天外面好冷啊，你之前囤物资是不是提前知道会大降温？我就是听朋友随口说的。怪不得你囤了那么多东西。德发，你也真是的，这种事情都不提前跟我说一下，害得我被冻到了。还有什么事吗？没事，我就挂了。德发，外面好大的雪，我没有办法出去。你不是买了很多吃的吗？
能不能先借我一些，等到雪灾结束后我就还你，而且还有额外好处。德发心想，你以为我还是前世那个舔狗呀？德发现在只想好好的戏弄他，然后看着他如何凄惨的死去。说完之后，还对着桌上的牛排红酒来了一张自拍发给了他看。你早说啊，我家里囤的东西都吃的差不多了。你瞧今天早上刚煎的牛排，真好啊，人家也想吃牛排喝红酒呢，还拿我当过去的舔狗呢，想吃就去超市买。臭德发，你真不是个男人，给你这么好的机会，你都不知道过来表现一下。此时周围菜市场的菜疯狂涨价，一个土豆都要100块的价格。此时的居委会王大妈已经把业主都叫了过来，说道：大家千万不要去哄抢物资，要相信我们官方领导，我们居委会也会帮大家想办法度过这次灾雪，大家要听安排，不要给官方惹麻烦。这么大的雪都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停，我们现在都出不了门，凭啥不能囤物资？就是啊，要不我们都出门去买点菜回来吧，这几天菜又要暴涨了，你看现在几毛钱的土豆都要100块钱一颗了。你们这是在干嘛？哄抢物资只会导致物价飞涨，到时候大家都买不起菜。谁要是敢去囤物资，被我发现的话，别怪我向官方举报他，让他去数数哪里喝茶。卧槽，这居委会王大妈也真是的，不让大家去囤物资，这是让这些人白白等死吗？德发，我听说你之前囤了不少物资吧？你可不能当这个反面教材，你最近要老实点，要是再让我发现你出去囤物资，可别怪王大妈不讲情面。哟呵，王大妈，这场雪灾会持续多久？谁也不知道，万一时间很长，到时候大家没有吃的，饿死人了，你能负这个责任吗？对呀，你不让我们出去囤物资，饿坏了，出事了，你能负得起责任吗？王大妈见到众人都站出来反驳她，此时内心慌的一批，同时她心里面更加痛恨德发了。德发，你不要在这煽动人心，这可是违反规定行为，小心我举报你。哎呦喂，您老这屎盆子可别往我头上扣呀！放心好了，外面那么冷，叫我出去我都不出去。你们接着聊，我回去休息了。德发这小子真是太狂妄了，回头想个办法，找个机会搞他一下。王大妈是一个记仇的人，一大早又把业主都叫来，肯定没有什么好事。德发呀，现在外面的道路都被大雪给封住了，你等下带一些人出去扫一下雪，清理一下道路。扫雪？扫个屁！3米高的雪，来，你扫一个我看看。这么冷天出去一会就能冻成冰棍，您老还真是不怕闪了舌头。对呀，外面零下70多度出去一会儿估计就得冻伤。我们这里又不是东北，压根就没有什么像样的御寒设备，怎么出得去呀？你们这是什么态度？那扫雪又不是为了我，还不是为了大家吗？德发，我以居委会的名义命令，你们必须要出去扫雪，不然雪灾过后，我会向官方举报你。既然是为了大家好，王大妈和你们居委会的人应该带头出去扫雪才对。而且要说年轻力壮，你凭什么只喊了我们几个？是不是觉得我们好欺负？那些社会人和富二代也不见你叫来，怎么遇到他们，你就连话都不会说了？对呀，你怎么不去找5、8天和李富贵那几个土豪去扫雪呀？我是为了大家着想，某些人就斤斤计较，一点都没有奉献精神，简直就是我们小区的害群之马。我不是对某些人搞特殊，只是没必要一个个叫了，希望你们弄清楚，不要自找没趣。哟呵，王大妈说的轻巧，你有本事去叫吴天霸和李富贵过来扫雪啊！王大妈被弄得下不来台，她只好把电话打过去，而且还非常客气。你好，我是居委会的王大妈，希望你可以带上工具，一起出去扫雪。扫雪扫你个头啊！你是不是瞎？没看到外面还下着那么大的雪吗？脑子是不是有毛病？有病就去医院看看去，别在这里狗叫！再打电话或者艾特老子的话，老子嘎了你，信不信？那边挂断电话后，林大妈又找另一个土豪打去了电话。你好，我是居委会的林大妈，希望你可以一起出去扫雪好吗？老子每个月都交物业费养着你，是白养了吗？要是没有老子，你们这些居委会的人都得饿死，天天拿着业主的钱作威作福，还把自己当主人了。
你就是给我看门的狗，晓得吧？我能混成这样，我能有今天，靠的是父母和自己的努力，跟你们这些屌丝的一样吗？你赶紧去把血扫了，我才好了离开这个鬼地方，不然我把你嘎了，你信不信？王大妈简直快气死了，不过不敢生吴天霸和李富贵的气，而是在生德发的气，因为他觉得都是因为德发带头不听他指挥，他才会这么没面子。德发，你是不是存心跟我过不去？你说说你到底想干什么？我让大家出去扫雪，我是不是为了大家好？这下子好了，大家都不干了，难道我们就要一直封印在家里头了？你别在我这装13了，你自己欺软怕硬不是个东西，被人家骂得连屁都不敢放一个，到我这来找存在感了是吧？告诉你，你小爷我不是好欺负的，再给我狗叫，小心我嘎了你！德发把王大妈的性格拿捏得死死的，只是个欺软怕硬的东西罢了。果然，德发说出了这一番狠话之后，顿时震慑住王大妈了。现在还是别激怒他了，等着我以后有的是办法让你过不好，早晚有你来求我的那一天。现在我就不跟你一般见识了，你给我等着！轰！德发这时打开了家里的发电系统，发电系统开始运作起来。德发看了看手机，看到业主群都议论纷纷。你们家有吃的吗？我们家的吃的快吃完了。我们家没吃的，而且电和自来水也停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我出10万块，谁能卖我1箱泡面？我家前天就没东西吃了，我的牛皮带今天早上刚被我吃了。这个时候钱还有啥用？这么冷的天气，断水断电，空调彻底不能用了，这日子可怎么过？官方这个时候怎么不出来管一管了？再继续这样子下去，恐怕是要冻死人的。业主大多都听信居委会王大妈话，没囤物资，都打电话问候王大妈。王大妈，之前我们就是听信了你的话，才没有出去买物资，现在我们都饿肚子了。你不是说官方会解决这个事？怎么解决？信不信大家一起嘎了你？王大妈不知道如何回答业主们的质问，真怕那些业主闹出事情把自己嘎了。就在这时候，上面领导打来电话。王大妈，现在全世界暴雪受灾严重，听说是数百年难得一遇的雪灾，可能我们会迎来了又一场生物大灭绝，也就是末世。丧尸末世，我们人类尚可一战，面对大自然，我们就束手无策。10几亿人口根本不可能顾得过来，城市大部分都已经沦陷了。接下来想要活着，要多囤点物资，咱们只能靠自己，一定要多囤物资，尤其是食物和水，还有取暖的能源。王大妈听到领导说的话后被吓得不轻，也不知如何向各位业主如何交代。这个时候，王大妈想到一个坏主意，王大妈立刻打开手机，开始在业主群里喊话：各位业主，灾难只是暂时的，外面天气太过寒冷，断水和断电也并不奇怪，官方已经找人去修了。在这种特殊时期，大家从现在开始，居委会将会收集每一家每一户手头的物资，然后进行统一分配给大家。德发拿着手机，看着手机里业主群王大妈的消息。重生前这个王大妈就是用这种的方式，从别人手里骗走了不少物资，坏事做尽。曾经我看到一个姑娘为了一包泡面，让几个大汉为所欲为，最后活活累嘎了。王大妈正在挨家挨户的收集物资，总会有一些胆小的，因为魏卷听从王大妈的话，把物资给了她；也有一些强势的，就是不给她。王大妈，你看看外面3米高大雪，根本没办法出去，各家各户的东西自己都不够吃，你还要收集起来统一分配，你说这像话吗？敢要我的物资，我就跟你拼了！来呀，试试呀！你过来呀！我说过了，现在是非常时期，当然要用特殊手段。放心吧，雪灾很快就会过去，只是先让大家把物资囤起来，重新分配一下而已。这种时候，许多人家都没有吃的，你们就那么自私吗？没有物资的肯定会支持王大妈，有物资的肯定不会，人性尚可如此。王大妈见这边的物资要不到，转头打电话给了德发。德发呀，你应该囤了不少物资吧？我还记得上次你可是买了一大车的东西呢，现在大家都缺少物资，到了你发挥精神的时候了。放心，放心，大家肯定都会念你的好。上一世他就没料到了雪灾的严重程度，几个物资多的人把物资拿出来的想卖他个人情，他非但没有感激他们，反而蛊惑大家说他们家中还大量物资，然后被他们一起破门杀死，让人当做了口粮。这个姓王的老女人
可真是个可恶的人。不巧呀，我们家东西也吃完了，莫是谁家有那么多物资？要不这样，王大妈，您老收集到的物资，麻烦分我一份。德发呀，跟你说人话听不懂是吧？你骗谁呢？你们家里肯定囤了不少东西，你买了好几车物资，能吃完了？我才不信！跟你说，这也是上面的意思，把家里的东西老老实实快给大妈送过来。真没骗你，我家里啥也没有了。王大妈，要不这样吧，你送我几包泡面，我念你个好。作为居委会的成员，您老不得起带头作用，发扬风格嘛。德发，你以为我是以个人的名义在和你说话吗？我是在代表官方，你拒不交出手里的物资，就是和官方对抗，回头你一定会被官方处理的。就你还代表组织，给你个鸡毛你就当令箭呀？我问问你，你有毛吗？有吗？要我看一根也没有。你不过就是居委会的小小的管事，社区服务懂吗？看门狗还和我逼逼赖赖的，你有能耐随便使，小爷啥都怕，就不怕没化妆的老女人，有种就过来找我要呀，我在家里等着你。全球冰封狂潮末日降临第10天，这场暴雪整整下了10天，大雪完全淹没了整个城市，想出门根本出不去，整座城市进入了瘫痪，所有人食物基本上没有了，一包泡面从原来的800万涨到3000万。此时德发的前女友白小倩那里物资基本吃没了，难过的对她闺蜜说道：素素，我们家食物快没吃的了，该怎么办啊？再这么下去，我们会饿死的。你说说我们俩长得这么漂亮，只要稍微一发力，一定会有男人为我们倾倒。到那个时候，物资不是要多少有多少呀？素素，你是不是傻呀？现在大家饭都吃不上了，就算他们会对我们心动，现在一包泡面就几千万，绝对不可能轻易把物资给我们的。现在又出不去，就算我们送上门给他们白弄，他们怕是都心有余而力不足。对了，倩倩，你是不是忘了德发那个舔狗了？哼，就他也配？上次我好心找他，他竟然对我那个态度，除非现在他过来跪个3天3夜求我原谅，否则我绝对不会原谅他。哼！在被饿了3天后，白小倩她终于受不了，这个时候都快饿死了还要啥面子？拿起电话给德发打了过去。德发哥哥，你这么多天不找人家，人家想死你了呀！不就是前几天说了你2句吗？宝宝知道错了，德发哥哥，你就原谅宝宝嘛，好不好吗？白小倩作为一个绿茶中的极品，确实有一套。可这个骚娘们，如果不是因为她是个心肠恶毒女人，上一世还把我嘎了，不然真想把她给办了。你没事吧？是不是吃错药了？不巧我最近身体不舒服，没空看手机。生病了呀，德发哥哥，你没事吧？一定要注意保暖，把你冻坏了，人家会心疼的。不是被冻到了，我说的是被热到。别开玩笑，外面零下50、60度那么冷的天，怎么会热到啊？我屋子里有壁炉，倒是没有什么感觉。你是不知道烧起来，屋子里热得难受，大概是前几天在壁炉边睡觉不小心病了吧。德发说完，用手机对着壁炉拍了一张照片，又故意将他桌子上那些成堆的食物也拍了进去，给白小倩发了过去。我的天啊，这张照片不会是 P 的图吧？这环境加上这么多吃的，简直就是天堂。白小倩为了确认一下，立马给德发打了个视频，电话过去是真是假，看一眼就知道了。视频一接通，就看到德发家里堆积如山的食物和温暖宜人的别墅，简直像是看到了天堂一般。你们最近怎么样？看你们都瘦了，终于减肥成功了，恭喜恭喜啊！白小倩和她闺蜜心里面真想骂德发，他们这哪是想减肥啊？明明全都是饿的。白小倩立马换了副态度说道：德发哥哥，你真的好厉害呀，家里真的好多好吃的呢，现在大家都吃不上饭，还是德发哥哥聪明。现在物资这么多，又住着大别墅，人家好羡慕呀。这算什么？对于我来说这都是小意思。听说能打出这个字的人，2024年会财运滚滚，你也试试吧。德发哥哥，你们家看上去好明亮好温暖，而且现在也不是供电的时间，为什么你们家那么明亮？我一向低调，我有发电机这件事，难道也要公之于众？屋子里面都热得难受，看你们的样子好像很冷似的，外面有那么冷吗？我10来天没有出门了，也不知道外面什么情况。白小倩立刻换上了一副柔弱温柔的样子，对德发说道：德发哥哥，你好厉害，人家好喜欢你呀，能不能让我去你家住几天？好久没有见到你了，倩倩好想你呀。白小倩觉得自己这一招肯定管用，
毕竟重生前他就是靠着这一招，让身边不少舔狗对他马首是瞻。何况德发也追求过他，以前每次约你上我家来，你都是各种借口，说什么还没准备好关系，更进一步什么的。我觉得你说的对，咱们又没有什么关系，是应该保持距离才对。我同意你的建议。德发哥哥，人家过去是为了保持神秘感吗？德发就当是倩儿错了吗？人家现在就过去给你赔罪，大不了人家换上小裙子，让你为所欲为，还不行吗？那怎么行啊？咱们俩又不是情侣，孤男寡女同处一室，传出去让我德发怎么做人？为了我的不那么尴尬，不好意思，我拒绝。白小倩几乎要被德发这句话给气炸，但是已经饿3天了，已经顾不上什么脸。德发哥哥，其实人家一直以来都是默默喜欢你的，男女朋友什么的以后也不是不可以考虑呀。你说怎么办，人家就怎么办，倩倩都听你指挥好不好吗？德发哥哥，极品绿茶也不是谁想做就能做的，这一番操作，寻常人没有10年的功力，绝对做不到。白小倩，你是不是误会了什么？我承认过去有段时间咱俩关系还不错，不过你该不会是觉得我会喜欢你吧？哪里？德发哥哥，你这是什么意思啊？你过去不是最喜欢倩儿的？别误会啊，我承认你的确是有几分姿色，大家逢场作戏而已，何必当真？最多就是玩玩而已。就凭我的条件，在如今黑市想找个有模样有身段的女朋友，只要我一句话能来一个牌，你信不信？哼，臭德发，你不要太过分了。哟，行了行了，你也别在我面前装纯了，我早就看出来了，你不就是一个捞女吗？天天当富婆，你以为有钱人都是傻子吗？再告诉你一件事情，圈子里都是出了名的，今天去舔刘少，明天去追杜少，连杜少他爸你都不放过，人家只是跟你玩个几天，你还真当自己能做有钱人家的少奶奶了？知道他们私底下怎么叫你的吗？公交车，公共车。臭德发，你给我闭嘴！我不就是说了点实话吗？你急什么？难道我说错了？德发不给白小倩反驳的机会，立马挂断电话。德发，这个的家伙，他算什么东西，也敢霸我公交车？如果不是现在是末世，给老娘提鞋他都不配。全球寒潮冰封末世求生第15天，食物储存严重不足，物资的价格已经变成天文数字，金钱已经没有任何价值。此时失去理性的吴霸天带人开始带人抢夺物资，很多不配合的人都被打死，尸体被当作口粮储备起来。这时吴霸天拿起手机在业主群喊话：群里能喘气的都给我听好了，乖乖把手里物资交出来，我也不想杀人，如今末世降临，我也是无奈之举，只要你们大家乖乖配合，我保证大家可以平安无事，不配合的就别怪我手下无情了哈。果然该来的还是要来，虽然大家都畏惧吴霸天，全都闭门不出，但是如今全市停水，如果不出去挖雪取水，他们就会渴死。这时耐不住口渴，刘思思准备趁着晚上打开房门下楼取雪，结果被吴霸天手下逮了个正着。小妹妹，你要去哪里呀？哥哥们憋了10几天了，快憋不住了，快给哥哥们发泄一下。谁说不是呀？这小娘们长得还行，哥几个谁先来？刘思思见状，立马跑回家，赶紧关上了房门，害怕的拿起手机向业主群发起视频求救。大家快来救救我！吴霸天的手下正在砸我家的门，求求你们了，救救我，不然我会被他们杀掉的。我要是嘎了，下一个就是你们了。姐妹，这个时候我们也没办法呀，你可一定要撑住，否则让他们进来，他们这么多人把你那啥，会把你玩坏的。要不这样，姐妹，我给你出个主意，你被那啥的时候用那啥夹死一个，反正都得嘎，不如拉个垫背，也算是为大家做点好事。不等业主们说完，房门就被一脚踹开，一个个饥渴难耐的如同饿狼般向刘思思扑了过来。德发外面吴霸天他们太可怕了，昨天晚上刘思思就被他的手下把他那啥后，还把他嘎了。他们早晚会袭击我们的，我们大家必须团结起来。没事，这又怎么样？我又不害怕，就他们几个臭番薯烂鸟蛋，能伤得了我吗？可是他们有枪，而且你只有一个人呀，他们可是有5、6个人啊，所以你现在也非常不安全。有枪很可怕吗？我想知道那你们是怎么想的？现在大家分散着住，实在是太危险，所以我们决定搬到一起住。你们家应该是目前最安全的地方了，所以大家想搬到你家一起对抗吴霸天。你们聚在一起有啥用？互相挡枪子呀！德发，你们家又大，而且防盗门特别的结实，还有电网，非常适合用来对抗吴霸天。所以我们希望你能够加入我们的队伍，大家一起对抗吴霸天。我不需要，我现在一个人过得非常舒服。你们休想打我主意，你们再找别的地方吧。现在大家都有生命危险，你不要这么不近人情。只有大家在一起，我们才能活下去。只是因为你们家天台方便取雪水，大家才选中你们家。你以为我们是想占你的便宜吗？实际上，大家是在保护你呀。保护我？
就靠你们几个呀？你是怎么这么厚颜无耻说出这话的？保护我，你们有这个实力吗？我承认我们是有求于你，但是你得这样想，你让我们去你家避难，你就可以救活7、8条生命，难道你忍心眼睁睁看着我们被吴霸天给杀死吗？我们可是做了10几年的邻居啊！如今就是弱肉强食，能不能活下去看你们自己有没有这个本事。你们对我没有一丢丢价值，又凭什么大言不惭地说让我保护你们？说完之后，德发直接退出了业主群，想打他的主意真是异想天开。此时业主群的几个人聚在一起，打算联合起来。之前答应让你们2个住进来，是看我弟弟富强的面子上。你不是说你能说服德发，让我们搬进他的堡垒面吗？德发现在根本不同意。刘姐，德发家里的物资真的非常多呀，还有发电机，还安装了壁炉。只要我们能够住进他的家里，以后的日子就不用愁了。是啊，视频大家都看过了，应该明白，德发家里囤的物资够我们大家吃好几年了。只要我们能住进去，不光能够对抗吴霸天，而且还能过上好日子。可德发表现得非常强硬，根本不愿意让咱们搬进去。他这种人也太自私了，完全不顾别人的死活。对这种人，咱们也用不着客气，反正他就一个人，我们就用点非常手段。对，这种自私自利的人，只考虑自己，不懂得替别人着想，他凭什么住那么好的房子？而且德发这个人也不咋地，上次我去他家要点物资，他竟然让我滚。可是听富强说，他们家的铁门非常结实，还有电网，我们又没有武器，强攻击率很低。没事，我以前就是干专业开锁的，曾经用1根泡面打开了一个小区的锁，江湖人称江南开锁王。可是他门上电网怎么解决呢？我就是电工，辛辛苦苦做了10几年电工，是时候展示一下专业水平了。电网的事我来想办法，先找到连接电网的地方，给他把连接线弄断，就可以破除了电网了。到时候江南开锁王就靠你了。太好了，只要能够打开德发家的铁门，咱们那这么多人进入按住他，德发家就是我们的了。等老娘进门之后，我要把他丢到厕所，天天为他吃奥利给，撑死为止。好，到时候我负责去了。我若拿出这个，阁下该如何？地嘎布里，全球冰封狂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贷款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储存大量物资放到了我的异空间。此时没有得逞的刘梅，为了报复我，把我家里储存海量物资的视频发到了业主群里。大家快看看吧，看看德发家过的啥日子，我们过得什么日子？这是前几天和德发视频的时候录的视频，这种人只顾自己，大家说说他这公平吗？我们大家要想想如何处理这个德发。这是以前的视频吧？现在他家怎么可能晚上还亮着灯？现在哪里有电？我向大家保证，这就是这几天拍的视频。德发提前准备好各种东西，他家有吃有喝又有电，物资超多先不说，还有发电机和壁炉，简直过得神仙的日子呀！这个德发真的太自私了，大家之前都是邻居，竟然这么自私，我恨不得嘎了他。德发必须对此负责，凭什么我们天天饿肚子，就他自己舒舒服服的？他必须把物资拿出来给大家分了，不然大家都不能饶了他。这时吴霸天也看到了视频，激动地说道：德发，没想到你小子这么肥，等着你这些东西马上就不是你的了，本大爷这就过来取。德发，大妈我可是居委会的骨干，我说了算，你们家物资赶紧拿到我这里来，我给大家分分。德发欧巴，人家我好喜欢你呀，要不我认你当干爹好不好？只要你让我住进去，你让人家干啥我就干啥，什么要求都可以的，好不好吗？我们很熟嘛，小爷我可从来不缺狗腿子，所以我凭啥把物资给你们？德发先生，我家物资药物都已经用没了，希望得到您的帮助，作为答谢，我可以永久为您提供医疗方面的帮助。不愧是做医生的人，总算听见一句像样的人话了，比那些卖惨的家伙强多了。我现在身体非常健康，暂时没这个必要。我家的各种物资比你想象的要多，你想要交换，起码拿出对我有用的东西来。算了，也罢，我可以给你一些物资，但是你以后要听从我安排。好的，德发先生，你要让我做什么，吩咐就可以了。那些人大概要对我下手了，你把他们要怎么行动的消息提前和我说一声就可以了。德发先生，我明白了。此时吴霸天对着业主群喊道：我现在不会对大家下手了，你们放心，现在首要任务是大家攻陷德发堡垒，瓜分他的物资。他们家的物资比我们所有人的总和还要多，只要把它攻破了，大家要米有米，要粮有粮，所获得物资我只要一半。大家跟老子走，一起去嘎了这个自私鬼，拿回属于大家集体的物资。德发先生，不好了，那些人全部朝你堡垒过去了，他们看到你家物资后已经都失去理智了，附近的几个小区能动的人都过去了，你得快想想办法。行啊，我知道了，提醒你一下，你可千万别过来，不然后果自负，在家乖乖等着看好戏吧，这对于他们来说绝对会让他们感受到终身难忘。
这时，德发堡垒门口聚集了一大批人。德发，你已经被包围了，不要做无谓的抵抗了，把你手中的物资全部交出来，不然的话，破门之后就嘎了你。小爷，我等着你们，有本事进来拿呀！我家物资要多少有多少，看你们够不够硬。被德发这么一嘲讽，一群人准备砸门，但是刚一触碰就被电嘎了一片。我的天哪！高压电，大家小心，快躲开！可恶的德发简直就是嘎人狂，竟然一口气嘎了我们这么多邻居，简直太过分了！我们要为他们报仇，大家不用怕，只要攻破这个门，对面就是温暖的天堂，海量的物资等着我们呢。李富贵一顿激励下，又让不少人红了眼睛。这时，几个人找来2根绝缘棍，兄弟们，打开这个门，给我嘎了德发这个小可爱！一群人抱着绝缘棍对准德发的铁门，就开始了疯狂输出。可是撞了几十下之后，他们却发现那扇门微纹丝未动。这时有个人走过来，看了半晌才惊叫道：“这是正经的铁门呀！你们别说用东西砸了，就算用导弹也打不开这个门。既然来了，就全留下吧。小爷的地盘不是你想来就能来的。”德发这时启动了堡垒的防御系统，顿时几枚名叫小男孩的导弹朝着众人飞去。放我堡垒者，地嘎不了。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德发，今天是元旦，祝我的粉丝宝宝们新年快乐。听说今天打出新年快乐，2024年会好运连连，你也试试吧。你敢相信吗？眼前这个人，在如今冰封寒潮末世，不仅花1个亿打造堡垒，还囤了100亿的物资，更是把进攻他堡垒的人全给消灭了。此时，一群人给德发打来视频电话，德发还以为这些人又是来找事的，没想到他们突然跪倒在地恳求：“德发爷爷，我们都快要饿嘎了，求求你救救我们吧，哪怕只给我1块肉也行啊！”叫我爷爷，我有那么老吗？磕头的大部分都是女人，试图取得德发的同情。你们大家别这样，看到你们这样我就想吃肉。那群人眼睛们看得都直了，口水都不自觉地流出来。德发，我们只想生存下去，你就给我们一些食物，让我们像狗一样的活下去就行。以后你想让我们干什么，我们都听你的，好吗？这可是你们说的哈，别说小爷不给你们机会。你们现在谁能把吴霸天嘎了，我送他100斤牛肉。周围人听到这番话，犹豫起来。吴霸天的手里面有枪，想嘎了他，也许自己会被他嘎，但是面对100斤牛肉呀，还是有人想铤而走险。这时，一群人偷偷找上了吴霸天，打算偷袭。这时，吴霸天突然感觉到后背非常痛，他猛地回头，拿起手里的家伙，却发现所有人看他的眼神都带着期待。你们这些蝼蚁，在我背后搞什么？赶紧滚开！那些人看他的眼神依旧异常，甚至可以说有些诡异，不像是在看一个人，而像是在看口粮一样。吴霸天这时也有点慌了，立马带着手下离开。很快，德发又收到了许多人发的消息和视频电话。经过上一次的教训后，周围人也是彻底被德发打服了。许多人开始求德发可怜他们，或者提出想用东西交换，比如说曾经的地产老总王建森。德发兄弟，这是我的女人，我可以把我的女人送给你，让她过去伺候你，只要你拿出一点物资就行。她可是曾经黑市有名的网红，你看看这大灯，这尾翼，做那啥的时候超爽的。可别误会，我没用过哈，我随便猜的。你没用过，你怎么知道超爽的？不得不说，这个网红身材确实有料。不过这种公交车我是不可能要的，万一趁我睡着了把我坤嘎了，然后夺走了我的堡垒，不就得不偿失了？第二天的时候，楼道里面传来了枪响，像是放了2个大号的鞭炮，无疑是吴霸天弄的。显然德发昨天的悬赏有作用了，2个男人手里拿着杀猪刀倒在地上。不过吴霸天也没有好到哪里去，他手里拿着枪，一副惊恐万分的模样。吴霸天马上让手下的人把这2具昆体拖走，当即就把昆体拖到了厨房当做储备粮。他早就看到了群里的消息，知道德发对他进行了悬赏，这让吴霸天感觉到了危机。但与此同时，他更加的疯狂了。来啊，本大爷把你们全都嘎了，想嘎老子，白日做梦。放松下来之后，他忽然感觉后背有些疼，于是喊来一个手下，让他看看怎么回事。那个手下看了一眼之后，顿时说道：“天哥，你后背有把西瓜刀。这2个狗东西，给我把它们搅成肉泥，包成饺子。”吴霸天连忙拿起手机给赵大夫打了过去。赵大夫，我受了点伤，你快过来帮我包扎一下。不久之后，赵大夫就来到了吴霸天家，不是因为怕被嘎，他才不会过来。治疗可以，先说好我不是免费的，要用物资换。吴霸天嘿嘿一笑，说道：“你要是把我治好了，我刚才嘎的那2个家伙的肉就分你1块大的。”赵大夫顿时一惊，这个吴霸天真的太恐怖了，竟然敢吃昆肉。算了，不用了，我不要了。
都什么时候了，你装什么装呀？早晚有一天你会吃的，不吃就会嘎。我宁可嘎了也不会吃。那我可舍不得呀！现在这个末世身边有一个大夫太重要了，你放心，如果有一天非吃你不可，我也会把你留在最后面。不一会儿，伤口就简单的包扎完毕。赵大夫打算离开，这时吴霸天手下把他拦住了。吴霸天，你到底想干什么呀？你不要乱来哈，我可会叫的。我的伤没好之前，你可不能走。吴霸天此时心里面也害怕，不知道多少人想嘎了他，而且又缺少药物，身边有个医生在，他才放心。也不管赵丽丽的抗拒，他强硬的把他留了下来。这么下去也不是个办法，这些菜鸟都敢打我主意，现在事态对我们很不利，只有把德发那个家伙给嘎了，攻占了他的堡垒，咱们以后才会安全。他们家里面物资也多，起码足够咱们生活几年呢，说不定那个时候末世就结束了。所以当下还是得考虑怎么对付这个德发。天哥，德发上次导弹炸我们差点全军覆没，铁门还那么结实，我们根本攻不进去呀！我就不信他们家没有破绽，更不信他不出门，只要等到有机会，就直接把他给干掉。赵丽丽听到他们的对话，她借着上厕所的时候给德发发消息，告诉了他这件事情。知道了，你继续留在那里观察情况吧。你是医生，吴霸天这个节骨眼上不会把你嘎了的，他需要你，所以你暂时没有生命危险。德发也不着急出手，他设下了悬赏之后，反正重赏之下必有勇夫，自然会有人不要命的偷袭吴霸天。第二天，一些人开始使用大量的炸药炸我的堡垒，然而却一点用都没有。老刘，你这是干的什么活呀？搞得这个破玩意连个门都炸不开。这不对劲啊！我调配的炸药是没问题的，应该是受潮了吧？门外一群人还在抱怨的时候，此时德发爬上房顶，用手中的 RPG 给他们来了一发，一群人当场领了和服。你敢相信吗？在全球冰封寒潮末世，一群人用炸弹炸我的堡垒，被我用 RPG 全给嘎了。此时德发给赵丽丽打去电话，赵医生，我可以暂时让你来我堡垒住下，但是你要绝对的听我安排。赵丽丽顿时一惊，真的吗？真的可以让我去你的堡垒住？德发先生，你放心，我绝对会像狗一样忠诚的。好呀，你晚上趁着吴霸天睡着了就偷偷溜出来，到时候我会打开堡垒铁门让你进来。德发先生，太谢谢你了，以后你就是我的神，你让我干啥我干啥。赵丽丽这个人前世的时候人品也不错，正好让她来帮助我，家里这么大物资这么多，也缺个女人，毕竟我也好久没那啥了。赵丽丽趁着夜色吴霸天等人都睡着的时候，偷偷溜了出去，跑进了德发家的堡垒里。你怎么还这个打扮？一个女孩子就没有其他衣服吗？德发先生，我之前没有物资，都拿去换成物资生存了。好吧，你去隔壁房间，我之前囤了很多衣服，你快去挑几件换上。好的，谢谢德发先生了。不一会，赵丽丽就换好走了出来。德发先生，您看这身怎么样？不得不说，你换了身衣服还挺有料的。哎呀，德发先生，不要这么说，整得人家都害羞了。德发先生，昨天你家堡垒的爆炸是怎么回事？是周围26栋那些工人干的，附近有一个新开发的小区，所以不少工人都在周围租房子。我们小区也算是中高档，租金也挺贵，他们怎么可能花这么多钱住这里？他们一间屋子里住10个人，你还觉得很贵吗？这么说来的话，他们其实比吴霸天更加危险。吴霸天只不过是个小混混，末世之前普通人不敢惹事，所以怕他。如今末世大家都朝不保夕，如果不是手里有枪，早就被人嘎了。可是这些工人不同，他们每天干工地的工作，体力比普通人强太多了，身体也抗揍，而且他们都是同乡，一起来城市讨生活，所以一起干什么都方便。那之后咱们怎么办？要不要还以颜色？这个我当然不能忍了，不过我是不可能出去到他们地盘那就太傻了。他们不就是昨天来我地盘，被我全给嘎了。可是你手里也有很多装备呀，怕他们干什么？拼武器也不行，哪怕打光了他们，但是被他们用板砖击中，我都觉得自己亏大了。德发先生，你真的太机智，太稳健了。但是你不出去，要怎么报复他们呀？他们看上去可不像贪生怕死的人，感觉都跟亡命徒一样。德发想了想，看来以后日子想要过得安稳，必须得找一些人来当炮灰才行。这个时候，保安大叔给德发打开电话询问。德发，听说昨天28栋的那些狗崽子们炸你堡垒了，你需不需要帮助？我认识他们的老大陈启明，我还和他们喝过酒呢。狗日的，他们竟然过来打你的主意，我不会放过他们。你要是有什么想法告诉我，我帮你收拾他们。保安大叔，他们的人挺多的吧？他们本来有40多人，昨天被你嘎了一半，差不多剩下20几个人吧。但是他们太不是东西，在28栋嘎了不少人。德发，你打算怎么对付他们？需要我帮忙的话，跟我说一声就行。
保安大叔还是稳妥一点吧。我暂时没有报仇的计划，主要是现在加上赵大夫就我们2个人，哪怕加上你也没有必胜的把握，除非能把周围幸存的住户调动起来。我明白了，你是说咱们大家也跟陈启明那帮人一样，联合起来，一致对外？我就是这个意思。那我把这个想法跟周围人说一下，看看他们谁愿意加入。千万别这样，上赶着可不是买卖，你上赶着让他入伙，他们反而蹬鼻子上脸，索要很多条件。德发，那你的意思呢？我们又不着急，反正物资多得很，坐观其变就好了。狗腿帮那些人会自己过来的，有第一回就有第二回。就像他们昨天被我嘎了那么多人，他们一定会找上门报复，他们肯定会对周围人也动手，到时候周围人肯定会求我出手。德发，你小子太聪明了。2人一拍即合，达成了协议，决定暂时对狗腿帮放纵不管。接下来的2天里，德发让保安大叔从外界获取情报，比较危险的主要是2股势力。德发，我打听了一下，一股是隔壁28栋的狗腿帮，主要的武器是钢筋手，里面没有枪；另一边是21栋年轻的势力，叫猛虎帮，听名字挺霸气，但是战斗力可不弱。这些人里面有学生，有小混混，普遍年龄在20岁左右。猛虎帮领头的有2个人，一个叫谢东，一个叫高强。行，我知道，你继续搜集情报，一定要搞清楚他们有没有枪支，这一点很重要。第2天，德发家门口又来了一批人，并且还抓了一些德发周围住户。前天见识过德发的手段，他们暂时也拿德发没办法，那就只好对德发周围单元的住户下手。德发，你以为我们嘎不了你？难道还嘎不了你周围的邻居吗？到时候你周围人因为你被嘎了，你就不内疚不难受吗？德发，你不出来，我就嘎光你的邻居。你要赶就赶快点，他们的死活和我有啥关系？我就是不出去，你打我呀，打我呀，打不到哈哈气死你！德发，你这个没良心的，好歹我们也是多年的邻居了，你就忍心看着我们被嘎吗？我们做牛马也不会放过你。少废话！之前打我堡垒主意的时候，你们怎么没想到这一步？想要我的命，换你们的命，别厚颜无耻！臭德发，你为什么这么狠心？你一个人活着有啥意思？就不能用你自己挽救我们大家吗？我自己潇洒得很，你们几个要动手快点，小爷没空看你们表演杀猪。德发，你不肯出来，那就动手吧。德发，我们还会再来，你1天不交出堡垒，我们就1天不会停止。全球冰封末日，寒潮求生，狗腿帮的人搭了我的邻居，胁迫我交出堡垒。此时德发堡垒中，狗腿帮的陈启明那些人已经对周围人开始动手了。我的目的已经达到了，目的就是为了让堡垒周围邻居们感到害怕，不得不求小爷我出手。德发哥哥，你真厉害！这算啥？其实我那啥的时候更厉害。果然不久以后，德发周围邻居全都受不了狗腿帮的嘎人行为了，纷纷联系德发。德发，你看看你惹的祸，这件事你要解决啊！狗腿帮那群人是你招来的，也是被你嘎的。德发，你必须得负责啊！和我有啥关系？凭啥让我负责？狗腿帮说了，你1天不交出堡垒，他们就1天不会停止嘎人。德发，如果你有点良心的话，就自己去承担起来。你真的忍心看着大家因为你全被嘎了吗？你们是不是搞错了什么？是我叫他们过来的吗？如果不是我家有装备，我早就被嘎了。你们没本事抵抗，关我屁事！如今末世朝不保夕，现在就我家最安全，我才不出去呢。德发，就你自己一个人安全了，你让我们怎么办？你惹出的祸让我们受苦，你还有没有良心？我们凭什么替你承担？你良心让狗吃了吗？你们爱咋地咋地，这件事和小爷我有半毛钱关系吗？你们还别大言不惭的，和我谈良心。前几天进攻我家堡垒的时候，我就问问你哪个没有出手，要不是小爷我宽宏大量，早就直接找上门给你们1人1梭子子弹，把你们这些人一个个送回老家去。是不是看我没有主动对你下手，就觉得我不会嘎了你们是吧？德发最后的一番话说出来，把许多人嗓子眼里的话都给堵了回去。吴霸天前几天是怎么嘎的，他们大家最清楚，这件事就是德发干的，众人不敢再说话。这时德发给保安大叔发过去一条消息，保安大叔，轮到你表演了。放心吧，德发，包在我身上，大家不要慌张。狗腿帮只有差不多20来号人，咱们团结起来，还是可以跟他们对抗的。保安大叔，你还活着那太好了，你最近一直不说话，我还以为你也嘎了呢。有你在，大家心里就踏实了。你说要怎么干吧，大家一定配合。你们就靠我一个人也没啥用呀，我家也没有物资了，我都饿了好几天了，浑身上下一点劲也没有，我们家的物资也耗尽了，好几天没吃饭了。你们大家应该也和我差不多，现在这种状态怎么和狗腿帮抗衡呀？保安大叔，现在怎么办？大家其实都缺吃的，也没办法帮你啊。你有啥想法说说呗，大家都听你的。我们这小区要和其他小区对抗，只能够靠德发了。德发家里面有很多武器，还有重武器，而且他天天吃得饱饭，也有力气带领大家，这是我们最合适的选择。可是德发刚刚说不管我们，让我们自己自生自灭，他不离开他的堡垒，我们也喊不出来。
他要是能来带领我们大家，肯定是最好的。我吧，还能勉强和德发说上话，还能说，我去找他谈谈，看看能不能说动他，让他出来带领大家。保安大叔，我们就全指望你了。保安大叔转头把这件事就告诉了德发。德发，你说说，下一步我们该怎么办？时机差不多了，到时候我们演一出双簧，让这群人老老实实听我的，恩威并施，让他们服从我，这样我们这个小区以后才能安全。保安大叔和德发商量完毕，两人便回到了业主群当中。保安大叔装模作样的艾特了一下德发。德发如今生死存亡时候，大家现在都非常需要你的带领呀。如果全世界就剩下你一个人了，你也会孤单，对不对？所以现在请你发发善心，帮助一下大家，大家都会感谢你的。对呀，德发，只要你能够拯救我们，大家都会对你感恩戴德。德发，以后我们就是你的狗，我们一家老小的性命就交给你了。我是看在保安大叔的面子上才过来跟你们聊聊的，其实我压根不想管你们，我自己生活过得这么好，管你们这些阿猫阿狗干什么？还得出去累死累活的，冒着性命危险，我觉得很不值，还不如躺平在堡垒。德发哥别啊，大不了以后你让我们干啥，我们就干啥，我们以后都是你的狗腿子，你老看行不行？只要你不是让我们去死，其他条件都可以。合着你们就想让我自己去拼命，你们坐享其成，那我也不管你们了。等到陈启明他们再来的时候，你们把脖子伸出去，让他们嘎不就好了。小爷我不伺候了。此刻，保安大叔和德发演起了双簧，一个唱白脸，一个唱红脸。德发千万别呀，我们大家伙肯定听你的，你们别执迷不悟了。大家再不拼一把的话，全都得被嘎。你们还在犹豫什么？如今只有团结起来，一起拼一把，才有可能还有活路。难道非要等着别人刀放你脖子上，你们才想起反抗吗？保安大叔的激励果然起到了作用，想着大家如果拼一把还有活路，大家纷纷开口同意了，听从德发的指挥。德发大哥，以后我们都听你的了，你要我们干什么就干什么，我们的命就都交给你了。德发和保安大叔二人一唱一和，就这样获得了整个小区的控制权。德发此时淡淡的说道：“想让我带领你们这帮咸鱼也可以，但是我丑话说在前面，从现在开始，你们大家都得听我的指挥。如今事态严峻，周围不怀好意的人随时都有可能进攻过来，不服从指挥就是对整个小区业主的背叛。到时候都别怪小爷我不留情面，想偷偷躲起来的，不愿意出力的，不听我指挥的，我见一个嘎一个。在我这一点好果子都没有，丑话说在前面，后面怎么办？你们自己掂量一下。我什么实力，你们应该领教过了。现在开始，希望你们大家别做让自己后悔的事。”全球冰封寒潮末世求生，重生后我花1个亿打造了末世堡垒。此时德发获得了整个小区控制权，开始给业主们分配物资。我丑话说在前面，小爷的食物可不是白给的，多劳多得。你们要是谁敢偷懒不听从指挥的，保证啥也拿不到。就算拿到了，吃多少我会让他全部吐出来，别怪小爷没有提醒你们。业主们看着德发背后的 RPG， 还有地上的那些食物，大家纷纷点头，臣服在了德发的威严之下。既然话都听明白了，那我们就分配一下食物吧。就在这个时候，狗腿帮的几个人闻讯也闯了进来，看到他们周围地上摆着那么多物资，激动的不行。陈总，好多物资呀，这次我们赚大了。那还愣着搞什么？快去抢过来！德发没有拿出 RPG 进行攻击，而是对业主们说道：“这些食物都是给你们的，要是让他们抢走了，你们没得吃我可不管。谁要是嘎一个人，我奖励给他3倍的食物。”此话一出，原本害怕的业主们纷纷有了动力。这些食物都是德发大哥给我们的，万一被抢走了，我们没有吃的也是会嘎。更何况德发大哥说了，嘎一个人给3倍。说得对，他们就这几个人，我们这一群人怕啥？生死看淡，不服就干。说着，大家很快就从身上掏出一把西瓜刀，就冲了上去。狗腿帮的4个人顿时蒙圈了，本来以为这些怂货会吓得逃跑，可不知道为什么，他们突然跟发疯似的，全都冲了上来。一眨眼间，众人便陷入了乱战。战斗结束之后，地上留下了6具昆体，除了狗腿帮的4个人之外，还有2个业主也被嘎了。不错不错，大家看到了吗？只要我们团结起来，我们就无所畏惧。德发看向前方，朝2个出力最多的年轻人指过去。对，就是你们2个。那2个年轻人面对笑容，很快的就来到德发面前。干得不错，这箱食物是奖励给你们的，只要以后还能这么卖力，我保证你不愁吃穿。那2个人激动的眼泪都流了下来，他们已经饿了好几天了，这些食物足够他们吃1周了。德发大哥，我们一定全都听你的，你这也算救了我们的命，以后你怎么说我们就怎么干。奖励完了2个出力最多的小伙子，德发对其他人说道：“好，该给你们分配食物了。”
刚才的表现德发全都看着，出力多的他就多给一点，出力少的他就只给一点。不过大部分人得到的只是一颗白菜或者一颗很小的水果。此时德发指着曾经的地产老总王建森，王建森赶紧跑过来，伸出手说道：“该给我分配食物了吧？”德发有些鄙视地看着他，随手拿着一块糖果放在他的手里，这就是你的食物。王建森看着眼前的一点点糖果，心想自己哪里受过如此屈辱，一股愤怒感笼罩了他的心头。你这算什么？凭什么我就只有这么点东西？凭什么？凭什么啊？我都怀疑你怎么有脸狗叫的。刚刚别人都在动手的时候，你从头到尾都在摸鱼，在一边叫的挺大声，人你碰都没碰到过，给你这些都是我慈悲了。王建森非常狡猾，冲上去的时候他喊的声音最大，但是光打雷不下雨，声音很大。只是在一边看着，不知道的以为他才是老大，他是当老总当习惯了，真把别人都当傻子了。这和我没关系，他们就这几个人，我根本没有出手的机会。那是你的问题，过程我不关心，我只要结果。德发，你这样不公平，太不公平了，你分明就是在针对我。呵呵，公平？你是不是出门忘吃药了？你算个什么东西？有啥资格和我谈公平？是你飘了，还是小爷我拿不动刀了？你以为我是在和你讲道理？我是在命令你，懂吗？狗腿子！德发转头看了一眼旁边的菜鸡和阿坤，说道：“像这种不听我指挥的，影响小区所有人利益的害群之马，不用我多说了吧？怎么处理你们懂了吧？”他们两个立马走过去拽住王建森就是一顿揍，被揍到奄奄一息的时候，德发才让菜鸡和阿坤停手。虽然王建森是个垃圾，但是以后当作炮灰还有用。德发此时对众人说道：“这就是不服从领袖命令的下场，也怪小爷我无情，我这个人非常公平，丑话都提前和你们说了，你们谁要是认为我不公平的，现在就可以放下手里的食物，堂堂正正的离开，小爷不会找他任何麻烦。”业主们互相对视，没有一个人不愿意跟着德发的，如今食物就是他们的命，德发就是给他们续命的人，他们怎么可能离开？看来大家都愿意跟着我，那么我们就达成共识了。德发此时走到王建森身边，对他说道：“下次希望你能听话点，再有下次就不会让他们停手了。记住，小爷我不养垃圾。”此时人群中突然发出一声急促的呼喊，正是德发的前女友白小倩。德发哥哥，倩儿也想要食物，你是不是把我忘记了？没有忘掉你们啊，你们几个本来就没有，凭啥别人都有，到我们就没了？白小千更是无法接受德发说的话，立马来到了德发身边，委屈地问道：“德发哥哥，我是你的倩儿呀，你不是非常喜欢倩儿的吗？你刚才说的话肯定不是真的，对不对？你前几天不是说喜欢倩儿吗？”你说的没错，小爷是说过喜欢你，你不会当真了吧？大家逢场作戏罢了，都是出来玩的。你是什么人，你自己最清楚。你对我没有任何新鲜感了，麻烦你以后不要过来烦我，我已经有女朋友了。德发说完，立马把赵丽丽搂进了怀里。这不是真的，德发哥哥，明明前几天你还喜欢倩儿的，还想让我住进你家堡垒中，为什么现在又这个样子？你肯定是骗倩儿的，对不对？你说那个呀，我就是故意耍你的，你不会当真了吧？你看看你现在这个样子有多可笑。德发立马看向对面的刘梅和林素素，然后对他们说道：“她是不是天天跟你们说我多喜欢她，多爱她，对不对？”是呀，这个女人真丢人，就知道做白日梦，这种赔钱货也不知道自己有几斤几两。她还害死了我表弟富强，她真的该被打。别说了，求求你们别再说了，我的脸都丢尽了。你以为你自己是公主呀？天天去调戏富二代，却不知道自己在富二代圈子都出名了。谁不知道你是给钱就能那啥的人呀？你估计都已经千疮百孔了吧？德发看向刚刚起来的王建森，对他说道：“王总，你说说他在你们圈子里他的外号叫什么？”公交车加长板万能插座普拉斯。众人此时传来一阵爆笑。想不到我们小区里还有这样的乐色，我之前还偷偷喜欢过他，早知道花点小钱就能为所欲为，我还那么处心积虑的干啥？这种人真的太恶心了，我都怕传染给我，真是个名副其实的公交车呀！闭嘴吧，跟小爷谈判，你们有这实力吗？信不信我让你们走不出这个门？全球冰封寒潮末世求生，村委会王大妈以为自己的孙子已经长大，在饥饿中竟然把他给吃了。王大妈此时已经被愤怒憎恨冲昏了头脑，把所有怨恨都怪到德发头上，顿时手拿一把西瓜刀就朝着德发冲了过来，顿时一斤立马一时间拿出盾牌抵下，然后一脚把他踹飞出去。你这个欠嘎的老东西，想死吗？还好小爷我机智，不然还真被你得逞了。此时菜鸡等人听到声音也带人赶了过来。德发老大您没事吧？我没事，这个不要命的老疯子竟然要嘎我。此时菜鸡非常愤怒，转头对着王大妈说道：“德发老大，现在可是我们整个小区的救星，是我们所有人的希望，就凭你这老家伙还想嘎他？德发大哥，要不让我直接把他嘎了算了，反正留着也是祸害。”不用啊，这个人交给我，我来处理，你走吧。菜鸡不敢违逆德发的决定，乖乖地离开了这里。此时赵丽丽听到了声音也跑了过来。德发哥哥，你没受伤吧？需不需要治疗？德发指着王大妈的脑袋冷冷地说道：“就凭这老家伙还伤不了我，幸亏我及时拿出震惊盾挡住。”
不然真被他得逞了。此时王大妈愤怒地抬起头对德发说道：德发，你这个小可爱，我要嘎了你，给我孙子偿命，给我孙子报仇。德发，是你害死了我孙子，我要吃了你。德发疑惑地说道：你孙子又不是我嘎的，跟小爷我有啥关系？你是不是找错人了？王大妈恶狠狠地瞪着德发，咬牙切齿，像极了一条发疯的狗。我的孙子就是被你害嘎的，我恨不得喝你的汤，吃你的昆体。可是我真的不记得什么时候嘎掉了你的孙子。严格来说，我还是你的恩人，因为是吴霸天的人踢死你的孙子，后来我帮你嘎了吴霸天，你该感谢我才对啊。闭嘴！我孙子当时还没嘎，后来是因为没有药物治疗，才活活疼嘎的。如果你给我物资，他就不会嘎，你就是罪魁祸首。其实我这个人最有爱心了，我怎么可能忍心看着一个孩子活活疼嘎呢？所以后来我和赵大夫去你们家送过药的。你撒谎，少骗我，别糊弄我了。我说的可句句是实话，我真的去过你家。你仔细想想，好吧，也许你当时在忙着吃东西，你吃得太起劲，所以没注意到我。好像我当时过去的时候，你正在忙着吃肉呢。确切的说是在狼吞虎咽。你的孙子王小明，那个时候确实还没嘎，他只要吃了我的药，就可以健健康康活下去。但是你又做了什么？那天我们过去的时候，发现你正在把你孙子一块一块嘎下来，在开心的享用。听到德发说的话后，王大妈脑子里更加凌乱，她的眼睛里掠过一抹惊慌失措，因为她记得在她孙子嘎了后，她为了活下去，的确不得已把他给享用了。味道嘛就不用多说了，大家懂得都懂。不可能的，小明当时已经嘎了呀，你肯定是骗我的，都是德发你害的。不信的话，你可以问问赵大夫，当时是我们2个人一起过去的。对呀，当时是我和德发说的，德发同意送药过去，可是你没等到药送过去，就趁着他活着的时候，急不可耐地把他给……赵丽丽再也说不下去了，她也觉得有些恶心。毕竟那天和德发回来的时候，她在卫生间吐了很久。毕竟那场面对于一个女生而言，确实难以接受。像王大妈这种人，为了自己的生存，连自己的孙子都能下得去手，已经完全超出了做人的底线。牛马都比她强10000倍，简直连猪狗都不如。不是这样的，德发，你肯定是骗我的。小明他不可能还活着，我清楚的记得他已经嘎了的呀。你骗我的，肯定是你在骗我，对不对？闭嘴！像你这种对自己至亲都能下去手的人，在如今末世，就算所有人再没底线，也不会像你这样对自己亲孙子动手。你是怎么下得去口的？那可是你的亲孙子呀！你到时候怎么和他外在的父母交代？难道你到时候和他们说，你把他们的儿子、你的孙子给吃了吗？不可能，不是这样的，你骗我的！我真的以为他当时已经嘎了呀。我等了好几天，直到自己实在受不了才吃的。一开始我告诉自己就只吃一点点就好，可是后面越来越饿，才没忍住全都吃了的。看见了吧，这就是王家的好奶奶。奶奶为了一口吃的，为了自己的狗命，连自己孙子都下得去口。你多大了？你孙子才活了几年，别人都是为自己孙子舍命，而你呢？算了，我是真说不下去了。像你这种人要怎么改变？像你这样的人怎么能称为人？你这种人就算嘎你10000次都不够。德发立马掏出枪，对着王大妈狗头就开了好几枪。一瞬间，王大妈立马领了盒饭。我记得上一世的时候，这个王大妈只是鼓动大家对周围的邻居下手，没想到这一世连自己孙子都不放过。果然，末世面前，人的真面目都一一展现出来了。此时，附近所有小区都畏惧德发，派出5个代表和德发谈判，一言不合就要开干。你们就是几个小区的代表？好呀，都来了，不错不错。没错，我们是代表附近几个小区来和德发你谈谈的。可以，那就谈谈吧，小爷我洗耳恭听。德发兄弟，如今兵锋末世，你也知道现在情况艰难，大家都缺保暖用品、缺物资，大部分人都被活活冻嘎了或者饿嘎了。我听说附近几个小区都出现了人吃人的现象，再这么下去，大家根本无法正常生存下去。我们也没有针对你，只是大家都是为了生存，不得已才坐在一起谈判。闭嘴吧，跟小爷谈判，你们有这实力吗？信不信我让你们走不出这个门？少废话，直接谈条件吧！快给我点关注，小爷保证你暴富。此时德发从气势上把对面5个人压制得死死的，一瞬间主动权掌握在了德发手中。我让你们笑，带着你们的笑声去地狱吧！全球冰封寒潮末世求生，附近几个小区代表约德发和谈，被德发的威严震慑住了。行了，说说吧，让我听听你们想要什么。德发先生，我们想要的就是一些必备的生活物资，首先是食物，其次是取暖所用的物资。德发先生，您看可以吗？如今末世，大家现在的物资全都不够用呀。德发也没有多说什么，立马把 RPG 就放到了桌子上，顿时5个代表脸色大变，下意识的想要逃走。德发，别冲动，千万别冲动，你这是想干嘛？就算你把我们都给嘎了，附近几个小区的人也不会放过你的呀。对呀，德发先生，您有什么不满意，可以对我们说，我们可以慢慢谈。你们怕什么？我只是觉得这东西有点碍事，
拿出来扔桌子上放，大家别紧张嘛。但是你有句话说的不对，如今放眼整个末世圈，谁不知道我张德发？就凭几个蝼蚁想动我，来再多我也不怕。好了，你们大家继续谈吧。他们5个人被德发刚才行为直接震惊到了，没有一个敢开口说话。那小爷我就直说了，你们刚才提出的条件，我是不会答应的。你们可以听听我给的合作条件，你们看看可不可行？不接受没关系，那就开战。此时5个代表脸色非常难看。实话实说，就凭他们几个，再加上好几方联手，都不是德发对手。这样吧，我可以为你们提供物资，主要是吃的，但是数量有限。每个小区、每栋楼我只提供10个人的分量，具体这些食物分给谁我不管，谁来分我不管。这样我每天都要负担500多人的物资，已经是我能承受的最大范围了。每栋楼10个人的物资太少了，光我们楼里活人可是有68个，你每栋楼才给10人份的，那到时候我们怎么分？我觉得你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小爷并不欠你们的，好吧？谈不成，我们直接开始打。等等，张涛，你别急着代表我们大家，我觉得这个物资的数量还是可以再谈谈的。每栋10人份是少了点，德发先生，您看还能多给点吗？每天要提供500人的食物，你们觉得很少吗？行吧，觉得少那好，小爷我啥也不给了，满意了吧？刘伟看了看旁边张涛和陈启明，急忙对德发说道：“别呀，德发先生，我们不嫌少了，您可以先说说别的条件。”行吧，接下来就是我为你们提供物资，但是小爷的物资不是白拿的。这样吧，我身上有一批种子，我觉得我们可以种植农作物，以此来获得持续稳定的食物。你们应该都会种地吧？德发先生，那么冷的天气，根本没法种地啊。话不能说得太绝，你们要是觉得小麦不行，我这里还有其他种子，小米、大米、玉米，总有一款适合你们。德发别闹了，你看看外面多少度啊！再说了，冰天雪地的种哪里啊？冰天雪地又怎么样？你们不是也活下来了？至于种在哪里，这个问题好解决，你们只要大家把雪刨开，下面都是土地。德发先生，如果你想让大家给你种地的话，就必须提供足够的食物，这样一来，500份的食物未免太少了。闭嘴！我需要的人几10个足矣，每栋必须都派人整理出农田，根据你们的劳动进度领取物资。毕竟小爷不养闲人。如果你们同意我说的条件并且执行，我会保证你们食物的质量，将来毛子、华子或者羽绒服、医疗用品等也可以陆续提供。此话这一出，顿时就有人坐不住了。陈启明立马激动问道：“德发，你真能搞到华子吗？”陈启明他们都是老烟民了，他们可以不吃饭，但是不抽烟真的会疯掉。小爷实力摆在这里，答不答应你们自己想想吧。德发，只要你保证我有烟抽，我绝对答应你。但是说好了一天，最起码得给我2包。我们也是和他一样的条件，胃口不小呀。你们5个人，我一天最多只能给你们1包，多了我也没有。陈启明和刘伟赶紧答应，就怕德发反悔了。那我们可说好了1天1包啊，你可一定得给我们带来。那这么说，我们今天的谈判就达成共识了。此时几百人准备趁着谈判偷袭德发，一举拿下东墙小区。不过德发已经察觉到了一切，你们是不是早就安排好了人，打算趁着和小爷我谈判的时候搞偷袭是不是？你说什么呢，德发先生？没有呀，我们还在这呢，怎么可能偷袭你？这不是拿我们的命开玩笑呀！好吧，记住回头你们给我好好查查。现在嘛，小爷让你们见识一下我真正的实力。德发瞬间来到楼下，立马从空间拿出来了一把梨花开山斧，然后对众人说道：“小爷的地盘你们都敢来，真不知道谁给你们的勇气。梁静茹吗？既然来了就全留下吧。”众人看到德发一个人拿着一把小斧头来威胁他们，众人此时发出一阵嘲笑声。德发看着执迷不悟的众人，立马一个箭步跳跃来到了空中。此时德发像是战神附体般，在空中大声对众人喊道：“我让你们笑，带着你们的笑声去地狱吧！”此时德发的手指站稳，摇身一变，变得巨大无比。天空此时乌云四起，压迫感笼罩了整个小区。一瞬间，德发朝着众人就劈了下去。一阵巨大响声过后，一群人当场立马领了盒饭，没领盒饭的也吓得逃跑。就这点胆量还敢偷袭小爷？粉丝宝宝们，你们说对不对？麻烦长按屏幕给德发我一个免费的小花花。德发会你周全，以后你就是我的人了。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德发被5个小区代表在楼上拖住，一群人准备偷袭德发，被德发用开山斧全部砍。我的实力你们都看到了吧？如果你们还有什么不满，那些人就是你们的下场。我的条件你们应该都考虑好了吧？德发，我同意你提出的那2个条件，我们也没意见。随即是王刚和刘峰2个人，他们2人什么都没有说，估计是不知道怎么说话了，只能举起手表示同意。刘伟看到其他4人都已经妥协，自己也不甘地举起了手。我也同意你的要求，那就这么定了。明天开始你们全部开始劳动，然后等到明天下午我会通知你们几个代表过来领取物资。丑话我可是说在前头，你们一定要好好劳动，我会一直盯着你们的，谁敢摸鱼不干活的，到时候别怪我无情。几个人纷纷点了点头，表示同意，因为德发背后的 RPG 可不是开玩笑的，
刚才德发的举动大家都看到了，一斧头就嘎了几十人，他们可都不想现在就被嘎。行了，你们都回去吧。5名其他小区代表离开之后，东墙小区的业主们心里可算松了一口气，然后赶紧跑过来询问德发谈判的结果。他们在我的实力威慑下，被迫只能选择妥协，但是需要每天为他们提供500人份的食物来换取和平，并且你们所有人都需要参与到劳动当中去，将来开发新土地，进行农业重新规划，一切都是为了以后的生存。每天要给他们500人份的食物，德发你能做到吗？而且把食物都给了他们，我们小区可怎么办啊？所有人都非常不理解德发为什么要提出这样的条件，毕竟德发在做决定的时候，也压根就没有和他们商量过。此时德发不急不缓地解释道：“如果不达成这个协议，你们想怎么办？真的打算和其他几个小区上千号人开战？小爷我是不带怕的，他们再多人我也不会怕。可是就凭你们能顶得住吗？”周围一群邻居面面相觑，没有人还敢有脸说话了。毕竟整个东墙小区的战力99.99%都在德发一个人的身上。德发要是生气撒手不管，抛弃他们的话，自己照样能够活得很好。可是就算给他们500份食物，他们也不够分，还不是要被分不到物资的小区里的其他业主们给嘎掉？你们也不用太担心，我手里有大量的食物和物资，无论如何我都不会让你们饿死。业主们听到了德发满意的答复后，高兴的纷纷离开，只有保安大叔留了下来，一脸痴迷的看着德发好久，仿佛他从来不认识德发这个人一样。保安大叔，您老别这么一直看着我，难道我脸上有花呀？没有，我只是觉得你今天的举动有些奇怪，完全不像你了。你是不是搞不懂，为什么我会跟他们达成那样的合作协议？确实，总觉得妥协不像是你过去的风格。跟他们合作只是我的一步计划，我今天本来是打算把那些小区代表都叫过来，然后全都嘎掉的，到时候附近几个小区群龙无首，就会重新陷入混乱的状态。那样的话，我们的机会不就来了？可是今天他们只派了5个代表过来，虽然是势力最大的5个楼长，但就算嘎了他们也没什么用，毕竟周围的其他人已经形成了连锁状态，结成了同盟。那么我们这个时候就必须表现的弱势，先忍耐，示敌以弱，让他们认为我不敢同时跟几个小区同时开战，被迫向他们妥协的。懂了，原来事情是这个样子啊，这就对了嘛。我还在想你之前的做法完全不像你的性格。保安大叔，你明白了吗？虽然听不太懂，但是感觉很有道理的样子。我这是在给他们挖坑。首先第一就是物资的数量有限，每栋楼只有区10份食物，这样一来，以后的物资肯定是不够吃的。毕竟如今末世人们为了生存，什么事情都能干得出来。等到我给他们分配食物的时候，所有人都看得到。可是各个小区的代表把食物和物资领回去之后，如果他们并没有发给小区所有人，你猜这个时候各个单元楼会发生什么事情？这样他们就会内乱，纷纷开始反抗。对，就是让他们内乱。得不到食物的业主们会从刚刚得到希望，然后深深陷入更深的绝望的深渊之中，一念天堂，一念地狱，那种痛苦比死了都要难受。他们就会狗咬狗，互相干起来。德发，你实在是太聪明，太可怕了。可是你为什么还要让他们种植农作物呢？如今冰天雪地，想要种植农作物，根本不可能吧？保安大叔，有些事你一定要透过表面看到本质，千万不要把简单的事情想复杂了。我让他们种地只是单纯的激化他们的矛盾，同时消耗他们的体力罢了。毕竟现在他们只有不值钱的体力可以消耗了，除此之外什么都没有。我明白了，现在我们一家子活下去的希望都寄托在你身上了，你让我怎么做我就怎么做。保安大叔，那好，接下来咱们就继续按照计划行事，然后看看后面事态会发展到哪一步吧。德发跟保安大叔说的只是一部分计划，事实上他还有更多的计划没有告诉他，因为德发已经知道东墙小区的业主已经有人私下里勾结其他小区周围的人了。全球冰封寒潮末世求生，重生后我花1个亿打造了末世堡垒。第2天的时候，除了刘伟之外的所有业主代表在领取完德发物资后，都没有给普通业主发放任何物资。于是业主们为了争夺物资，纷纷开始干了起来。一群业主全被嘎了，小区周围变得空前的热闹。这正是德发的计划。此时德发走出小区，眼前的景象让他也忍不住震惊。小区周围雪地上躺了好几十具昆体，可以想象昨天夜里经历了怎样一场人性的物资争夺战。东墙小区的业主们站在门口，所有人都被眼前一幕震惊到了。德发，今天还用种植劳动吗？德发看了一眼保安大叔，又看了一眼旁边的那些业主们，然后不屑地说道：如果你们不想像他们一样成为一具昆体的话，就必须听我的指挥，全部投入到劳动中。还是那句话，小爷不养闲人。业主们心里在想，比起这些被嘎掉的，他们简直活得太好了，最起码不用去拼命争夺那为数不多物资，不就是劳动？如今末世能生存就行，其他的不重要了。是，德发大哥，我们马上就开始劳动，马上就开始干。德发，附近其他小区貌似没有人出来劳动的，要不要我通知他们出来？
我看到了。你觉得他们现在还有空去劳动吗？昨天晚上只是计划中的开始，接下来这场冲突会发生在各小区的代表和普通业主之间，除非他们能合理的分配食物，否则绝对会有一方彻底灭亡。才一个晚上而已，他们人这么多，一个晚上哪里嘎得完啊？德发，那我们接下来的计划怎么做？这件事跟我没有什么关系，让他们互相嘎吧。就在这个时候，一个女人走了过来，来的人正是环大小区的楼长李美婷。德发，我想跟你重新谈谈合作的事情。哟呵，你能跟我谈什么？如今几个小区变成了这个样子，早晚会崩溃的，内部分歧很大，我们根本无法管理失控的业主。即便你有再多的物资，将来也肯定会有人仗着武力多拿，这样一来，分配不到的人就会反抗，内部矛盾就会一直被激发，然后所有人被嘎的会越来越多。然后呢？你说这么多，到底想表达什么？德发他能不知道会是这样一个结果吗？因为如今景象就是他一手策划的。我来帮你用系统的管理方式来管理附近小区，这个模式好的话，甚至别的地方也可以用到。如今是末世，全球的管理体系全都陷入混乱，哪怕我们建立一个国家都不成问题。由你来当这个领导者，我来给你当参谋，你觉得怎么样啊？你这计划好牛呀，可是我没兴趣。你这么厉害，你怎么不上天呢？你说的话小爷不想听。可是再继续下去，说不定哪一天我们也会被嘎的。等等，把那个门字给我去掉，是你们会被嘎，我德发可不会。你说说，你一个女人在如今末世，一个人很难生存下去，你老公呢？早就分了。哦，原来是孤家寡人啊。我不是孤家寡人，我还有一个女儿，她在米国留学。我的生活不需要依靠男人，分了之后，我自己带着她，从一开始给别人打扫卫生，在餐厅做饭，一步步走到今天，最后成了一家准上市公司的总裁。我不比你们任何一个男人差。德发，如果你因为我这个原因不跟我合作，那一定是你的损失。哟呵，给你科普一下啊，只有集团性质企业的一把手才能叫总裁，你这样不知名的小公司一把手只能叫老板。话不能这么说，谁也没有规定总裁只能是集团的一把手吧？行吧，小爷不和你犟，那你继续当你总裁吧，有本事别吃我提供的食物呀。行了，我先走了。此时德发回到堡垒，立马拿起手机给刘伟打去了电话。刘伟啊，我想知道你们小区的业主为什么没有因为食物的问题干起来，其他小区都因为食物的分配问题已经干起来了，唯独你们小区没有发生这种状况，我就是有点好奇，你是怎么隐瞒了这个消息的？德发，我根本就没有隐瞒任何消息，从一开始我就把谈判的结果告诉了我们小区的所有业主。这个结果完全出乎了德发的预料，德发他很意外，刘伟敢这么做就不害怕小区内部出现动乱吗？明明每栋我就给了10人份的食物，根本不可能让你们所有人都生存下去，可他们为什么不动乱？刘伟似乎猜到了德发质疑他的问题，然后无比平静地说道：我们这小区里的所有人都不希望自己失去人性，所以有10份饭我们就平分来吃，有1份饭我们同样分着来吃。可是你们这样做是在自取灭亡呀，到最后可能一个人也活不下来。别以为自己很聪明，可实际上你却做了最愚蠢的事。德发，那你能不能再帮帮我们？不可能，绝对没有这种可能。德发回答得非常坚决，不给对方留一点商量的余地。凭你的能力，完全可以拉拢一批亲信来瓜分利益，保证自己可以在末世当中生活得很好。可是你瞻前顾后，优柔寡断，什么都想保护，最后你会发现你什么也保护不了，因为你根本没有这个能力。你这么做就等于害了所有人，大家都是成年人，都要对自己做出的选择负责。这条路是你自己选的，那你就靠自己能力走下去喽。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德发像平时一样给业主分配食物。此时张涛拿出了一把枪，立马对德发开枪。突如其来的偷袭让德发震惊不已，下意识的不知道怎么闪避。就在这个时候，保安大叔猛地跑过去挡在了德发的前面，连续给德发挡了好几枪，被打倒在地。在场来的几十人都是为了嘎掉德发而来的，他们都怨恨德发分配物资太少，把一切怪罪在德发身上，就连德发身边的菜鸡和阿坤都被他们收买了。全都给我杀，一起嘎了德发这个小可爱，只要嘎了他，他的食物和堡垒就是我们的。保安大叔，谢谢你救了我一命，接下来交给我，不会嘎光他们为你报仇。德发立马从异空间拿出加特林和 RPG， 对着他们就开始无差别射击。德发首先对着菜鸡和阿坤就是一顿扫射，因为德发最恨叛徒。此时德发已经被愤怒冲昏了头脑，见到有站着的人就扫射过去。怎么没人跟我说他有加特林啊？大家快跑，快跑啊！张涛和陈启明等人刚想跑，此时德发拿出 RPG， 一发火箭弹射出，一群人当场领了盒饭。
还剩下几个人瑟瑟发抖地站在雪地里，举起双手，一脸惊恐和恳求。德发不管我们的事啊，我们只是过来打酱油的，拜托不要嘎我们，我发誓真的和我们没关系。此时的德发已经听不进任何鬼话，掏出手枪送他们你们盒饭。然后德发把枪口对准了还活着的最后一个人，正是昨天环大小区的楼长李美婷。李美婷此时吓得不行，眼泪流个不停，连忙向德发道歉。德发，求求你放过我，这件事真不是我的主意，我求求你，你要相信我，我还有一个女儿，我要是嘎了她怎么办呀？我还要等着她回来。德发冷冰冰地看着他，然后一声枪响送他领了盒饭。如果不是我有装备，我的下场肯定更惨。你们这些人早晚都会嘎，既然活着那么辛苦，还不如让我送你们解脱，我这也算做了件好事，你们应该感谢我才对。德发立马回到了保安大叔的身边。保安大叔，你醒醒，快醒醒！德发看着保安大叔的身上弹痕，子弹应该没有打中心脏，德发也不知道他还有没有的救。东墙小区的邻居们胆战心惊地站在那里，他们全都被德发刚才的表现给吓傻了，直到现在都不敢靠近。你们都给我过来，把保安大叔送到我堡垒去！我不管你用什么方法，一定给我救活保安大叔。你所需要的药物和医疗器械告诉我，我会全部提供给你。赵丽丽看了看保安大叔的身体后说道：情况很不乐观，受伤的位置都很危险，要是伤到了内脏的话，可能以现在的条件就没救了。你尽力吧，我真的不希望保安大叔就这么嘎了，他是为了救我才受伤的，也算是我的救命恩人。德发看了一眼病床，经过一晚上治疗，看着保安大叔身体恢复了许多，德发此时松了一口气，看样子保安大叔的命是保住了，这样他就不算是害死了自己的伙伴，用不着太愧疚。丽丽一晚上辛苦你了，他毕竟是因为救你受了伤，能帮上你的忙，我很开心。保安大叔的身体恢复的怎么样？需要多久能康复？还是说只是回光返照？他受的伤很重，其实一开始我都没把握救活他了。那后来是用了什么方法救活他的呢？本来他的心率都接近0了，可是突然之间他的身体似乎产生了什么变化，机体的活性迅速增强，他连伤口都快速愈合了。这件事情我也没有办法解释。德发听完赵丽丽说的这段话后，心头一惊，这种变化他再熟悉不过了，因为在他自己的身上就发生过一次，很可能保安大叔是觉醒了某种异能。保安大叔既然变成了除了我以外的第2个觉醒异能的人，濒死的状况难道会觉醒异能吗？这可能就是觉醒的先决条件之一。如果真是这样的话，条件未免也太过于苛刻了吧。丽丽，从现在开始，你每天要给保安大叔注射一定剂量的肌肉松弛剂或者镇定剂，不能损伤的身体，但是要限制他的行动。赵丽丽有些惊讶，但是略微想了想，便猜测到了什么。那个保安是不是也像你一样觉醒了某种异能？我想应该是的，但是对这种事情我们毫无经验，也不清楚他之后会变成什么样子。你知道绿巨人吧？他就是被伽马射线影响导致的变异，万一保安大叔也变成了浩克，难以控制，很大几率会把我的堡垒给拆了。这个简单交给我就好了，我会让他暂时动不了的。德发处理完了家中的事情之后，就来到了东墙小区。有一件事情也是时候去做个了结了。德发来到白小倩和林素素等人所居住的房间，房间没有电，光线非常的暗。看到此时的白小倩正在吃狗头。哈喽呀，白小倩。德发看了看地上的昆体，通过身上残留的衣服，德发判断出来那是属于林素素的。怪不得我不给你食物也能苟活到现在，真不愧是好闺蜜啊。德发，你为什么还活着？为什么那群邻居他们那么多人，连你一个都打不了？他们真是垃圾。你这公交车，你以为自己偷偷联系陈启明那些人，又策反了蔡姬和阿坤就能嘎掉我？你真是太愚蠢了！就你这种智商，活该被人当成玩物耍来耍去，最后活成如今的现状。德发，我真恨你，我有今天都是你造成的。明明你一直是喜欢我的，可为什么突然就不喜欢了？还不给我物资，这是无耻的背叛！你连我这么一点考验都做不到，你还是男人吗？原本只要你再坚持那么一下下，我就答应嫁给你了呀。可是你为什么要为了那个臭女人丢下我？我恨你，我恨不得亲手把你和那个臭女人给嘎了，吃了你的昆体。臭女人少废话，你以为我来干嘛的？我就是来送你上路的。德发，你就放过我吧，我不想被嘎呀！求求你放过我，德发，我给你看我的昆体好不好？德发，放过我，放过我呀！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倩儿真知道错了，真的知道错了。如果不是你次次想暗算我，我还会让你苟延残喘的活着。可惜你做错了。德发此时也不废话，一枪让白小倩领了盒饭，就此白小倩下线。全球冰封寒潮，末世求生。此时王建森跪在地上求德发饶命，还说要告诉德发一个好消息。德发兄弟，你别嘎我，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小朋友，你不要耍花招哟，不然我就马上嘎了你。德发大哥，你应该听说过江南首富高启强花10亿美金打造的超级堡垒吧？难道你知道这个堡垒在哪？这个消息你为什么要告诉我？我告诉你这个消息，就是为了跟你混。只要德发大哥收了我，我就帮你拿下这个堡垒。你把我当笨蛋呀？如果你真能拿下，
你自己早就去拿下了，何必和我说？德发大哥，虽然我知道具体位置，可是现如今高启强是那里的主人，靠我一个人的力量根本夺不下来，因此我才来向你求助。只要你愿意收了我，提供给我物资，我就会不顾一切的支持你。既然是超级堡垒，哪有那么容易攻打下来？德发大哥，只要我帮助你，就一定可以拿下堡垒。我不光知道那个堡垒的位置，而且我还曾经进去过，里面的布防我都还记得。你要是敢骗我，后果你应该清楚吧？德发大哥，我说的都是真的，你要相信我。德发现在就嘚瑟吧，等老子把你骗过去，就和高启强联合起来嘎了你。说一说吧，你能帮助我什么？其实我和高启强关系不错，我把你的情况和他说了之后，他对德发大哥的手段和拥有的物资和武器也很感兴趣，所以我们可以里应外合，假装我把你骗过去，然后让高启强开门，到时候凭大哥你的本事解决他们，不是轻轻松松吗？我可以收你，但是想要我完全信任你，你就给我把这毒药吃了。放心，只要我们拿下高启强的堡垒之后，我就会给你解药。我的天，真的是毒药，我不要吃，我不要。德发，你别过来，这可就由不得你了。事已至此，你吃也得吃，不吃也得吃。说完，德发就把毒药塞进了王建森的嘴里。好了，我暂时可以相信你了。接下来有什么事，我会单独联系你的。保安大叔，你醒了，谢谢你救了我。德发，幸好你这里有医生，不然我可真的嘎了。听说你把陈启明那些人都解决掉了，你真的太厉害了。一群蝼蚁罢了，不值一提。在我的火力压制下，就凭他们藏的那一把破枪，根本对我没有用。保安大叔惊讶不已，脸上尴尬极了。他当时豁出命去帮德发挡子弹，没想到却是白挡了。也怪我没有提前告诉你，谁能想到他们会突然就暴乱呢？幸好您没事，不然的话我会很自责的。不，我也没能帮上什么忙，还麻烦你救我。您能够有这份心，我已经很感动了。你好好养伤，剩下的交给我。我感觉自己现在全身有力气，但是用不出来，胳膊都抬不起来。再这个样子下去，不知道要麻烦你到什么时候。没事的，安心养伤，其他的交给我。德发和王建森找到了高启强的庇护所，然后用枪指着王建森说道：“这就是你说的那个堡垒，你过去把门给我打开。”你稍等一下，我这就给你开门。堡垒的控制室里，高启强站在监控前，盯着德发等人。此时王建森一直在磨磨蹭蹭不开门。德发他拿起手枪对准王建森说道：“敢耍小爷，信不信我现在就赶了你？”德发，不要呀，我能开门，一定是能开门的，你再让我多试一试。他鬼鬼祟祟地靠近大门，实际上是在给监控使眼色。控制室里面，高启强听懂了王建森的意思，那是在告诉他，如果这一回没有拿下德发，他就会赶；如果我赶了，就没有人可以帮他把德发引诱过来了。高启强想了想，心中其实没有那么信任王建森这个人，可是一想到这座堡垒，从现代防御学角度而言，堪称无解的防御，高启强也没啥好怕的。高启强然后按下了开门的按钮，而此时外面的门已经被打开了，他们来到了一条长长的通道。控制室内，高启强在控制台上按下开关，与此同时，通道内部出现大量的催眠气体，将二人瞬间淹没。可以过去把他们控制起来了。高强度催眠瓦斯气体，只要吸入，就会陷入长达24小时的昏迷状态，就算醒来后，也会短时间陷入无力状态。而他却不知道，此时的德发戴着防毒面罩，同时利用异空间将身边的催眠气体都给吸纳了进去。然后德发假装昏迷的躺着，而王建森才是真的昏过去了。外面传的德发有多么神，但是在我看来他就是蠢，我收拾他没有费一点力气。经世这么多年，我花了这么多钱，不就留着现在用的吗？这不是就是预料之中的事情吗？我这座庇护所可是花了几个亿美金打造的，要是连他这么一个小瘪三都对付不了，我的钱不是白花了吗？德发趁着他们在放松警惕的时候，把之前吸收进去的那种催眠瓦斯释放了出来。他们两个说着说着就晕倒在了地上。小可爱，你醒了？你是怎么做到的？小爷，我的手段还多着呢。我们现在可以聊聊合作了，聊得开心的话，我会考虑放你一马的。德发，你不要嘎我，有啥要求你可以说。小可爱别害怕，放松放松。我来的时候你没有要我的命，那我也不会嘎你。德发，我们可以谈谈，只要你不伤害我，要啥都可以。说白了吧，我来这里的目的就是希望能够在这里建立我的2号堡垒。你可以选择当我的小弟，我会考虑放过你的。你的目的就是搬过来住，你难道不想嘎掉我，然后做这里的主人吗？干掉你我有这个必要吗？不干掉你我也一样可以控制这里，打打杀杀都是野蛮人干的。我德发还是喜欢和平的。我可以答应你，德发，你先放开我。高总，你这样就太不懂规矩了。我已经表现出了自己的诚意，你的诚意呢？你想要什么东西？这个堡垒里的东西我可以让你随便挑，那些东西我都不缺。那个我想吃鱼了，不对，说错了。我呀，希望你把这栋堡垒的结构图和控制权交给我，只有这样子，我才能彻底相信你。高启强一脸犹豫，德发不给他思考的机会，
直言说道：“如果你不交出来，我无法保证自己能安全的在这里生活。我只是想要结构图和控制权而已。再说了，就算你不给我，我自己花点时间也能摸索出来吧。”那恐怕你还是很难做到的。我这栋堡垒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好控制。高总，好好和你说话不给面子是吧？如果你这样一直不给面子，我现在就可以嘎了你。好，你别急。如果我答应把控制权和结构图交给你，你能保证不嘎我吗？我说过了，我德发这个人非常喜欢和平，而且末世之后，我还希望能够和高总一起吃鱼呢。高启强无奈只能相信了德发所说的话，因为此时他没有别的选择，因为德发随时可以嘎掉他们。不一会，高启强把堡垒结构图和使用说明书交给了德发。德发，现在你可以放了我们吧？别急嘛，我这就送你们两个回老家。德发掏出手枪，两个人立马领了盒饭。从现在开始，这个堡垒的主人就变成我德发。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王建森想让德发履行承诺，可是德发翻脸不认人。老王呀，赶紧拿着这些物资马上消失，这些食物够你吃上好几天了。王建森无法接受，他希望这是他听错了。德发大哥，我没听错吧？明明我帮助你得到了这座堡垒，为啥不收我当小弟？我不想再看见你了，在我反悔前消失。德发大哥，你答应过收我当小弟的。我是答应过你没错，但是我可以不认账。如今末世有实力的人就有反悔的权利，你不接受也得接受。你不能这样呀，德发，你得说话算数。我帮了你这么大的忙，只求你保护我，给我物资，这个条件你都不能接受吗？你这个样子以后会被嘎的，没有人会信任你。那又怎么样？起码我能活得很好。末世当圣母的人才会被嘎，赶紧走，这些食物省着点吃，够你生存1个月了。我对你已经是仁至义尽了。不行，我不走。不走那由不得你。我希望我们之间可以和平解决，而不是让你用枪指着我的头。我不能走，毕竟我身上还有你下的毒呢。根本没有什么毒药，只不过是风干的奥利给罢了。你不会嘎的。王建森一脸痛苦，又一次的被德发耍了。那我也不走，你要遵守承诺。我帮你拿下了1个堡垒，你就给我这么点东西，这远远不够。跟我谈公平，你配吗？你可别忘了，你可欠我1条命。上一次我本来要嘎了你，但是我没有。如果你现在不走，你就走不掉了。别让我改变主意哦。行，我走。德发，你给我记着，早晚有一天我会嘎了你的。王建森怒气冲冲地朝着通道走去，德发立马拿出 RPG， 一发 RPG 就让他领盒饭。你觉得我会让一个想嘎我的人生存下去吗？我本来想放过你，你既然威胁我，就凭你也配。所以我不算是忘恩负义。那个时候我们俩就2清了，嘎了你也是活该。德发刚走出堡垒，却被一个温柔的声音给叫住了。请您务必等一下，我有些话想要对您说。听到那个温柔好听的声音，德发彻底确认眼前的那人是谁了。他的眼睛里露出意外而惊喜的神色。你是柳如烟吗？对，是我呀。我已经3天没有吃过饭了，我能不能跟着你？我不想嘎掉。如今末世下，大家的日子都不太好过。你想让我带你走，你得给我个理由。我只想要1口吃的，只要你愿意给我，我可以答应你任何条件。任何条件？这可是你说的。那行吧。德发打消了回东墙小区的堡垒，去接赵丽丽的念头，又返回到了堡垒里。这不是高启强的家吗？现在姓张了。总之你记住这个地方，现在的主人是我。我能不能借用一下这里的浴室？好久没洗澡了。可以啊，随便用。我出去一趟，你在房间躺着好好休息。哥哥，你什么时候回来呀？我一个人有点害怕。你不用担心，我只是出去接个人过来，很快就回来。那好，哥哥你快去快回呀，我会想你的。德发忽然之间脑海中浮现出一个念头，那个我想拜托你一件事。我在老家有一个朋友，人对我挺够意思的，但是他被坏女人给骗了，我想给他找个伴。我想让你帮我这个忙，毕竟你在贵妇圈的人脉还是比较广的。年纪稍微大一点的，你那个朋友不会介意吧？年龄不是问题，我那个朋友40来岁，他个人更喜欢成熟一些的女人。如果这样的话，我可以帮忙。我跟你说的你都懂了吧？我知道你想给我找个家，如今末世我没什么意见，只要他对我好就行。好，你跟我走吧。德发回东墙小区的路上，被4个人4条狗给拦住了。此山是我窄，此路是我开，要想从此过，车和女人留下来。德发冷冷地看着他们，然后他迅速地掏出手枪，对准了那些人。尤克，第一次竟然敢挡我德发的路，我不想惹事，希望你们识相。这里是我们莽村的地盘，你想过去，留下车子跟女人。德发没想到这群人这么莽，难道当他手里面的枪是空气吗？你们看不到我手里有枪吗？能不能给我点面子？你知道莽村的莽是咋来的吗？就凭你一把小枪，能有几颗子弹？把东西留下，我们可以放你一条活路。那我拿出这个，你们该如何应对？德发对着4个人一发 RPG 就带走了他们。此时那4条狗朝着德发冲了过来，德发打开异空间，把几条狗收了进去。德发离开之后，很快来了一批人，一群莽村的人看到4具昆体，
都震惊了。我早就说过了，遇到来路不明的人，不能急着出手，这下子可好把自己给搭进去了。一边的李德彪看了看周边，说道：“那个人很有问题，他有雪地摩托车，身上还带着枪，而且狗也莫名其妙消失了，肯定不是一般人。”刘老三阴沉着脸，这一次是他带队出来的，现在人嘎了，狗丢了回去之后，他很难跟村子里的人交代。感动我们莽村的人，我们不会善罢甘休的。这件事有点诡异，说不定那个人和雷子一样都有超能力呢。我们还是回去请村长打主意吧。保安大叔，你要老婆不？只要你开金口，我就给你送过来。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因为前几天保安大叔救过德发一命，德发为了报答他，准备给他送个老婆。保安大叔，你要老婆不？只要你开金口，我就给你送过来。好呀，那你就送过来吧。保安大叔单身40多年了，因为经济问题娶不起。此时听到德发要给他送个老婆，保安大叔激动坏了。人在哪呢？德发，我等不及想见见了。他就在门口，我这就让他进来。很快，二人来到了客厅。保安大叔看到李美丽后，立马认出来了，惊讶地说道：“你就是李美丽，真漂亮呀！”你好，你就是德发说的那个保安吧？我愿意跟你过日子。两个人彼此了解一段时间后，德发对他们说道：“这间房子是我以前买的，现在送你当做婚房，我和丽丽就回去了，不打扰你们的2人世界了。”德发，这套房子都是你的心血啊，你送给了我不合适吧？你给我的已经太多了。不用客气，毕竟您救过我的命，对我好的人我会加倍或者10倍对他好，反之也一样。我和丽丽就先回去了，不打扰你们的2人世界了。德发走之前把厨房塞满了物资，足够他们2个人吃1年的了。保安大叔和李美丽把他们送到了楼下。德发走的时候，指了指一边的汽车说道：“你现在也成家了，以后自己出去找物资，没有车不行，这辆送你了，以后有空也可以去我那里玩。”不行，这绝对不行，我不能再要你东西了，你给我的东西已经太多了，我不能再贪心了。再说了，你把车给我了，你怎么办？我随便一点就可以了。德发打开一空间，顿时在雪地上出现了一辆雪地车。好家伙，你管这玩意叫随便？你这辆车也是最新款，都是雪地防滑的，我就开过几次而已。谁让你救过我，我只好忍痛割爱了。好厉害，这就是空间蜥蜴能力的强大吗？真让人羡慕。德发在开车回堡垒的路上，却被一个风蜥异能者操控的一道龙卷风拦住了去路。德发打开异空间，把那道龙卷风收了进去。怎么回事？我的风本来马上都要打到那个人了，怎么就突然之间消失了？因为操控那道龙卷风对操纵者的他而言消耗很大，身体被掏空了一样。雷子，你没事吧？我没事，他肯定也是异能者，而且我搞不清楚他的能力。我们先回去吧。德发下车，拿起 RPG 对准他们几个人就发射过去。雷子似乎察觉到了危险，立马挥手，一道龙卷风挡在了他们前面。德发打开了异空间，对着雷子他们刚才那道龙卷风就还了过去。2道龙卷风迅速碰撞到了一起，瞬间爆炸，2道龙卷风消失在了原地。有本事的话，你们就追过来，不过下一次可就是在我的主场了。德发没有恋战，而是开车迅速的离开，朝着新堡垒开去。赵丽丽很快来到了2号堡垒，2个女人也碰面了。怎么是你？你怎么在我哥哥这？你们2个难道认识？她是我表姐。德发也没想到自己的2个女人还是表姐妹，看你们2个的状态，是不是有啥矛盾呀？因为她是个戏子出身，京市很多人都在嘲笑我们赵家，甚至我自己也没少因为有个戏子表姐而被人拿来开玩笑。你说我能不生气吗？可是我喜欢演戏，我很享受被众星捧月的感觉，不行吗？有啥错？你要是靠演技成名就罢了，你自己靠什么活的？你自己没点数吗？好了，别吵了，从现在开始，以前的身份和事情都过去了，你们只要记住，你们现在是我德发的女人就够了。好了，你们去洗澡吧。第2天，一个陌生电话打破了这份安逸。德发看看陌生电话，啥也没想就挂断了。可没想到电话挂断后又再次打了过来。你他喵的谁啊？没完了是吧？电话那头没有回应德发的问题，自顾自说道：“张德发，男，25岁，曾经生活在黑市京南区东墙小区28号楼188号，2025年6月搬去东墙小区别墅区8号。”他准确无误地说出了德发的个人资料后，德发此时更加的确信对面一定是个顶尖的黑客。他千算万算没有算到，有人会通过网络的方式获得他一个大男人的资料，这人不会是弯的吧？德发顿时有点恶心。我还知道你现在就住在金桥庄园1号，那本来是高启强的住所，看来他已经嘎了吧？好牛呀你！我想知道你是谁，目的是什么？我们现在是邻居，我也住在金桥庄园，不过你可别打我的主意，不然我随时曝光你的信息。你也不希望你的位置让所有人知道吧？难道你跟我说这些就是想威胁我？说白了吧，我看上你手里的物资了。如今末世大家都朝不保夕，你还养着2个女人，也不差多养我这一个人。我希望你把手里物资分一部分给我。就凭这点东西就想威胁我德发吗？记得上一个威胁我的人坟头草都1米高了，
我又不是明星或者大人物，就算曝光出去也没啥影响。你要是想马上被嘎的话，尽管曝光出去，小爷不吃这一套。可是如果让所有人知道你手里掌握了大发发仓库丢失的所有物资，你觉得那时候的局面会是怎么样？你在说什么？我根本听不懂你在说啥。大发发仓库物资失窃和我有什么关系？我只不过是那里一个小主管罢了。都是明白人，别装了。那次仓库失窃跟你有关，哪怕你不是主谋，那么大的仓库，即便你只贪没了一个货架，都够你吃上1年了。我也不怕告诉你我的名字，企鹅集团马申腾，这个名字你应该听说过吧？德发肯定听说过呀。马申腾是国内信息领域首屈一指的大佬，这样一个人物，想要得到德发的信息，简直轻而易举。原来是马总，久仰久仰，怪不得可以黑掉我的手机。德发老弟，我也是不得已而为之。你手头的物资不少，既然能够养活2个女人，那多养一个我也不是问题。只要你提供给我维持生活的物资，我就帮你保守这个秘密，而且我还可以帮你维护网络安全，让你不再被人黑。你看怎么样？马总，你是在说笑话吗？你觉得我一个小主管有能力把一整个仓库搬空吗？德发老弟，凭借我多年来的阅历，你以为我没有凭据就会这么说吗？实话告诉你吧，通过你的手机网络得到的情报，大发发仓库的物资我肯定一定在你手上。欠嘎的老家伙，看我不宰了你！德发知道事情藏不住了，只能附和地说道：马总，我手里的确有一些物资，但是大部分都被我卖了换钱，毕竟家里空间不大，不可能存放太多东西。这和我没关系，我只要结果。只要我把这些消息给你放出去，到时候肯定有数不尽的幸存者进攻你，到那时候就算你是猛虎移不过群狼吧。行，我可以提供给你一些物资，但是这件事要是有一点泄露，我会第一时间嘎了你。德发老弟放心就行，规矩我懂，这件事除了我们2个人不会有第3个人知道，那我就当你答应了，合作愉快。听说昨天有人威胁德发哥哥是吧？谁敢动你，我第一个不答应。丽丽，你啥时候变得这么勇敢了？德发哥哥对我那么好，所以我不会让人伤害你的。放心就行，我德发可不是软柿子，小可爱放心交给我就行了。这件事你就不用管了。昨天的时候，顶级黑客马申腾威胁德发送物资，不给他送物资就向全世界曝光他搬空大发发仓库100亿物资的消息。此时马申腾电话打了过来，德发老弟，物资都准备好了吗？德发非常生气，第一次遇到有人敢威胁他，然后不耐烦地说道：你急着投胎啊？早就跟你说了，我的物资也不多，不是你手里有我把柄，我真想嘎了你。德发，你要弄死我，你也会被众人围攻，到时候你也活不了几天。我警告你，最好不要打我的主意，一旦我嘎了，1小时后，你的情报就会自动发送到全世界每个人的手机上。好好，算你厉害，你等着我小爷现在就给你送过去。德发按照马申腾的要求，把他要的物资给他放到门口，然后德发偷偷地躲在附近，等他出来就吃他的西瓜。一切准备就绪后，做好了一切后，德发给马申腾打过去电话：你要的物资小爷给你放门口了，自己出来拿吧，我回去了。德发，我警告你，最好不要对我动手，不然后果你知道的。我现在就出来。等马申腾出来的一瞬间，德发用 RPG 给了他一发火箭弹，马申腾当场领了盒饭，然后德发在他房子周围布满了炸药，然后立马就死亡了。顷刻之间，整个房子变成了废墟。不过消息还是被发送了出去。此时李春雷在手机上看到了一则新闻，通过这场大发发仓库失窃案，终于知道了德发的异能。我终于明白了，他肯定是空间系异能者，而大发发仓库丢失的所有物资极有可能都在他的手里，但是我的异能被他完全克制了，根本打不过他，这可怎么办？春雷意识到自己与德发实力的差距，心中产生了畏惧的想法。我可不能招惹他，最好是能跟他交个朋友。我必须警告全村的人，以后都不要去招惹他，不然就完了。李春雷为了防止村民们惹到德发，李春雷当即从自己家走出去，然后找到了莽村的村长李有田。李爷爷，不好了，出大事了！春雷呀，有啥事慢慢说。那个德发非常厉害，他的能力也完全克制我，咱们千万不要去招惹他。你是说当初闹得沸沸扬扬的本市最大商城的仓库物资失踪案吗？这件事难道是他做的吗？是不是那失窃的价值100亿的物资也在他的手里？根据我的分析，这种结果是很可能的，除非是空间系的异能力，否则根本做不到在短时间内搬空一个巨型仓库。这些物资要是我们莽村能得到的话，可以让我们全村人无忧无虑生活多少年。李春雷听到这里才察觉到了一丝不对劲。李爷爷可千万不敢打他主意啊！
春雷，你这孩子什么都好，就是胆子太小了，不知道风浪越大越贵的道理吗？咱们莽村可是有几百户，算上整个莽镇的人，更是有数千户。我们这么多人，你觉得收拾不了一个德发吗？我能感觉到那个人非常的可怕。闭嘴！我决定好的事，你不用再说了。到时候你只要听我的命令行事就好。李春雷头皮发麻，对于德发的能力他是非常的畏惧的，而且李春雷这个人非常的怕死。我不会去跟那个人打的，我也打不过他，我真的打不过他啊！李春雷，你还是不是我们莽村的人了？这种时候你竟然当逃兵！我的能力完全被他克制，所以我去不去也没有关系。李爷爷，我可不想打呀，求你了！没用的东西，我们莽村那么多人才，少你一个也没关系。你给我滚，别让我看见你！李有田当即把莽村几个村委会话事人喊了过来，将这个好消息告知了他们。大家伙一听，附近还有个这种暴发户，都开心的不行，兴奋的不行。原来那个小子叫德发呀，就是他嘎了我儿子，我早就想找他报仇了。这回我们新仇旧恨一起算，如果他手里真的有那么多物资，足够我们徐家人用上几十年都不成问题。大家伙迫不及待的就要回去召集族人，然后前去找德发报仇。村长到时候让春雷先过去，让他那个龙卷风一能冲一下，普通的房门玻璃根本挡不住咱们家春雷的攻击。这小子的能力可是有大作用的。这一回春雷他就不去了。不行呀，春雷不去可不行，他一个人能顶着上百来个人的作用，他要是不去的话，别的不说，那德发手中有枪的嘎掉我们不少人了呀。李大爷，您是村长，这件事情您可不能纵容他啊。行了，都给我住嘴！春雷他是上一回跟德发打的时候受了内伤，德发那个人是个高手，有内功。别看春雷表面没什么事，实际上伤得很重，他得在家里疗养一段时间，所以这次行动我们就不带上他了。虽然李有田有些看不上李春雷的懦弱，但毕竟那是他这一脉的子孙，他总得偏袒一些自己人。虽然大家还有怨言，可是村长的面子不得不给。再想到全村几百号男人对付区区一个德发，肯定易如反掌，大家也就不再多说什么了。你们去安排一下，把家里边藏着的猎枪呀、火药呀全部拿上。对方毕竟也是个异能者人，咱们千万不可大意，要以最低的伤亡来打赢这场仗，让他见识一下我们莽村人不是好惹的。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莽村上千号人盯上了我堡垒里的物资，准备强攻我的堡垒，将我一举拿下。可我早就知道了这一切，提前在堡垒周围埋下了大量的陷阱，很快的前面探路的人就中招了。德发这个人真卑鄙，既然提前在雪地里放了陷阱，快去通知村长，让大家小心，路上小心，别再中招了。这支队伍的领头当即让人通知所有人，李有田坐镇后方负责指挥。听到这个消息之后，当即下达命令，小心行事。那个叫德发的人已经早有准备了，不过这种小儿科的陷阱阻挡不了我们莽村人，让大家谨慎缓慢推进，用棍子先探路，把那些陷阱给清理掉。不过这一切都被德发注意到，你们以为自己很聪明吗？不好意思，你们想多了，第二波陷阱也该发动了。就在这个时候，一个人手中的棍子碰到了一个硬邦邦的东西，然后埋藏在雪中的钢丝被触发了剧烈的爆炸声响起，当场一群人领了盒饭，而且这边的动静也让其他队伍的人心神不宁。紧接着又有一个人不小心触发了炸弹陷阱，众人当场又领了盒饭。好多炸弹啊，我们不能盲目前进了，村长快把春雷喊过来吧，这还有100多米的距离，不知道雪下面有多少陷阱，必须得叫春雷过来才行。李有田的表情有些难看，当初李春雷求他不要进攻德发的堡垒，他还把他教训了一顿，而且放下狠话，莽村不需要他李春雷，莽村照样可以拿下这座堡垒。可是现在第一波进攻就让周围村民们不知所措。此时堡垒的2楼德发手中扛着 RPG， 也在默默地等待着。那个风系异能者呢？快点出手呀！你出手的话，我才好把你嘎掉呀！李有田这边面对村民们给他施加的压力，一言不合就要秀车技。别忘了当初他是如何不用刹车下锅的。紧接着他的老脸也挂不住，此时让他再去求李春雷，他实在是做不到。李有田呵斥道：“你们怕什么？没有春雷在，难道我们这么多人就啥也做不了吗？德发这个人也太可恶了，竟然在房子周围布置了如此多的陷阱。大家伙不要着急，咱们慢慢前进，试着把所有陷阱都给他拆掉，大家都不用怕，等抓住这个德发立马嘎掉。”村长，可是雪地里面都是陷阱，还有炸弹，咱们怎么前进啊？这时候有人还是提出了谨慎的质疑，还是喊春雷过来吧，靠他的异能，只需要稍微出手，就可以把这片雪地清理得干干净净，什么陷阱都能暴露出来。周围的村民对他的想法十分赞同。李有田的脸色慢慢变得非常难看。作为莽村和李家一村之长和一族之长，他非常顾及自己的颜面，让他低头去请李春雷过来，绝对不可能。你们这一群没出息的东西，看来咱们村除了春雷，其他人都是孬种胆小怕事的怂包。谁要是害怕的话，就滚回去吧，省得丢我们莽村的脸。李有田这一顿教育，顿时让面前的李家汉子们又羞愧又愤怒。李爷爷，我们不是孬种，有什么好怕的？
我这就去把那个德发抓过来，让你们瞧瞧谁才是最有种的男人。村子里的年轻男人们热血上冲，拿起工具就扭过头去清除陷阱。李有田看到这一幕，才满意的点了点头。就得这么干，其实没有什么好怕的，只要小心一些。这种小儿科的陷阱根本啥也不是。此时堡垒2楼，德发亲眼观察着他们的一切举动，心中也是暗自留意起来。凡人的智慧果然是强大的，这种方法可以让大部分区域的陷阱都失效。不过高科技的装备就不是这种小儿科的手段能克服的了。莽村的村民们陆续前进，通过扔石头铺路的土方法，让他们又清除了一部分的陷阱，甚至连炸弹陷阱都被引爆了4、5处，这让他们信心倍增。此时李有田的脸上也露出得意的笑容。就这么干，猎枪队的人也给我跟上。德发肯定已经发现咱们了，如果他敢开枪，马上就还击。放心好了，只要他敢露头，我一准把他的狗头打爆。2楼堡垒，暗中的德发如同一个猎手一样，在等待着猎物进入他的陷阱。当大部分人靠近庇护所不到50米，然后他果断地按下了手中的引爆器，引爆了定时炸弹。一瞬间，几十号人当场领了盒饭。这种炸弹要是更多一些就好了，这样就能把这些人全都给炸死，省得让他们受罪。此时，一个惶恐的年轻人跑过来对李有田说道：“李爷爷他们那些人全都嘎了，全都嘎了呀！”李有田听到他的这番话之后，大脑缓慢的开机，却是两腿一软，直接瘫倒在了地上。死了那么多人，他作为村长也是这起行动的发起人，难辞其咎。莽村的人本来还指望着村长能拿得住，没想到村长都精神不对了，他们就像是无头苍蝇一样，没有人指挥的情况下，只能惨叫着乱跑。而越是乱跑，死在陷阱中的人就越多。德发在黑暗中瞄准那些没有倒下的莽村村民，枪爆头，毫不留情的嘎掉。很快被他亲手嘎掉的莽村村民已经来到了26人。这个时候，周围的人才发现不对劲，一个村民大声吼道：“有狙击手！”手持猎枪的村民急急忙忙的举枪瞄准，可是他们没有8倍镜，完全找不到德发在哪里。德发看到有人举枪，毫不留情的优先嘎掉那些枪手。李有田眼见着村民们一个个倒下，许多都是自己的老兄和子侄，李有田肠子都悔青了。他又回想起了李春雷当初劝他的话，当时的他压根没有拿德发当一回事，可是现在他才明白自己是有多么的愚蠢。李有田生抬起手，狠狠抽自己的嘴巴。德发他不是人，他是魔鬼啊！我们不过是想要他的物资，他却嘎了我们几十口子人，我该死啊！我就是李家的罪人，我不该不听李春雷的劝告，再不济把李春雷带过来也好。为了这张老脸，我害死了莽村上百口子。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德发打算嘎光莽村过来的所有人，而就在这个时候，陆地上出现了一道龙卷风，遮挡住了德发的视线，让德发失去了目标。你终于来了呀，莽村的风系异能者，你还是忍不住出手了呀！大家快跑，我坚持不了多久的。村民们如梦初醒，这一次他们彻底失败了，死伤无数，继续留下去只有死路一条。紧接着村民们纷纷逃命。小伙子，让我看看你能坚持到什么时候。等那道龙卷风消失后，德发驾驶着雪地车追了出去，然后手中拿起 RPG， 朝着撤退的人射了过去。一瞬间全都领了盒饭，很多跑不掉的村民纷纷举起了手。德发不管这个，举起 RPG 又是一发火箭弹，投降的那群人也当场领了盒饭。春雷，你快想想办法啊！李春雷突然想到了一个办法，他利用自己的龙卷风掀翻了德发的车，没了车德发就无法追击了。要不是有这个风系异能者，你们今天所有人都要被我嘎掉。战斗结束后，德发回到了堡垒里，见到德发回来，徐丽丽问道：“德发哥哥，外面的人都解决掉了吗？有没有抓住上次袭击我们的那个异能者？”被那家伙跑掉了，他的异能用于逃命太恶心了，干掉他没有那么容易。莽村的村民们仓皇地逃了回来，狼狈不堪，许多人已经被惨状吓破了胆子，双眼无神倒在雪地里。李春雷看到大家的状态，赶紧回到了自己的家里，他不愿意面对这些陷入痛苦的村民们。可是没过多久，就有人闯进了他的家里。李春雷，快跟我过来，李爷爷快不行了，他急着要接你呢。一听说李有田快不行了，李春雷也是吓了一跳，慌忙地跑了出去。李有田看到李春雷过来，李有田的脸上露出愧疚的神色。春雷，你来了，都怪我没有听你的话呀，要不然咱们莽村也不会死这么多人。到现在我才明白，之所以我们村子厉害，是因为有你。人之将死，其言也善。李有田对此幡然悔悟，只可惜为时已晚了。春雷啊，家族里的那些人，我已经跟他们讲过了，要埋怨就埋怨我这个老头子，这件事情不能怪你。我们这些普通人哪里斗得过那些异能者呀？他们现在都嘎掉了，家里人或许会对你说些不好听的话，希望你不要怪他们。毕竟我们都是同宗同族，在这种时候得互相帮扶，才能生存下去。李爷爷，我不会放在心上的。爷爷快不行了，临走之前只是放心不下我们李家，怕我们这个家族断绝了血脉，所以春雷，李爷爷临走之前求你一件事情，希望你能够保护好李家一脉。李爷爷，你不会有事的。春雷，爷爷走了以后，李家就托付给你了，你出去吧，我累了，让我睡一会儿。李有田双眼一闭，永远的睡了过去。李春雷回到家里，思索着应该如何应对接下来的危机。
2次的交手让他深深认识到了德发的恐怖，因此李春雷本能的在心里把德发想象成了魔鬼。德发这一次一定生气了，说不定下次就会嘎光莽村所有人，我该怎么办？思来想去，他认为这件事情只能和谈。他连忙拿起手机开始寻找德发的联络方式。就在这个时候，德发的手机忽然响了起来，他接通电话，电话那头一个激动的声音传来：“德发先生你好，我叫李春雷，谢谢你接我的电话，能不能给我点时间？我有话想要跟你聊聊。”李春雷是吧？你难道是莽村的人吗？是的，我这次打电话给你是希望能够和您和谈。和谈？你们现在说这话是不是有点晚了？进过我堡垒的时候你们想过吗？路上伏击我的时候你们想过吗？怎么现在打不过了，就想着求和？我想问问你凭什么？电话那头的李春雷顿时紧张了起来，实际上现在他的内心非常恐惧，把德发想象成是一个强大的魔头。德发先生对不起，这一切都是我们村子做的不对，可是您能不能看在我们没有对您造成伤害，自己却伤亡惨重的份上，您能不能放过我们？您有什么条件都可以提出来。我能不能问你一句，你可以代表整个莽村和我谈吗？可以，其实我就是那个跟你交手了2回的风系异能者。原来是你啊！如果是他的话，的确有谈判的资格，毕竟李春雷是德发在莽村唯一有所忌惮的人物。你的意思是说，只要我同意和解，你们莽村能够满足我任何要求，对吧？只要不是特别让我们为难的条件，我都可以答应你。那好啊，我想要的东西就是你这个人。如果可以把这个异能者拉拢成为自己的小弟，以后可是有巨大的用处。你不要这个样子，我是个直男。笨蛋，你想啥呢？我是说我对你的异能很感兴趣。这样吧，你亲自过来一趟，我看看你有没有和解的资格，否则的话，我就新账旧账一起算，嘎光你们莽村所有人。别忘了，我可是有 RPG 和 98K 的，嘎光你们所有人一点难度也没有。德发故意吓唬李春雷，果然他成功的把李春雷给吓到了。不要呀，就算是灭掉我们莽村，对你也没有任何好处呀。总之我就一句话，在我眼里，只有你李春雷有资格来跟我谈，来或者不来在于你自己。现在就给我你的答案，否则的话，我很快就打过去。李春雷此时已经彻底失去了节奏，内心当中德发留给他的阴影无限的放大。我去还不行吗？那好，那你下午2点半的时候过来吧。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李春雷经过和德发一番谈判后，决定做德发的手下。李春雷，你以后只要乖乖听话，我保证你吃好喝好，衣食无忧。德发大哥，我以后肯定跟着你好好干。德发心中有些疑惑，他顺便问了一下李春雷觉醒异能的情况。春雷，你是怎么觉醒异能的？需要什么特殊条件？我也不知道，自从我妈饿嘎了以后，我自己也不想活了，但是我不敢自己嘎了自己，就只好躺在床上，希望把自己饿嘎算了。这个愿望很容易，而且还不疼，毕竟那时候我们家的食物也吃光了。这么说，你是快要饿嘎的时候觉醒的吗？李春雷顿时不好意思起来，羞愧的表情展现出来，一脸尴尬的说道：“那倒没有，我当时躺在被窝里面还是很暖和的，因为一直没有饿嘎，就想着临死之前，不如让自己再奖励自己一把。过去我爸妈老是告诫我说，奖励自己多了，伤身体有损阳寿，可我都想嘎了，就不在乎什么损伤，所以就奖励自己，奖励的稍微多了一些。”德发一脸吃惊，他似乎明白李春雷是怎么觉醒异能的。你究竟奖励了自己多少次呀？能把自己奖励嘎了？我记不清了，大概30几次吧，冲的我都没有知觉了。然后在我失去意识以后，莫名其妙的就感觉到了身体的变化，那种感觉很爽很奇妙。万万没想到，还有人是快要冲死的时候觉醒的异能。这件事说出去简直都没有人会相信，也只能说每个人的机缘不一样吧。你先回去吧，有什么行动我会通过手机告诉你的。丽丽，这件事情你一定要帮忙。你和德发生活最久，感情肯定比我深，说话肯定比我好用。我明白你的心情，可是我太了解德发了，他不会去做对自己没有好处的事情的。但是我们总不能见死不救吧？她也是你妹妹啊。可是现在那边情况我们都不了解，德发也是个处处小心翼翼的人，这也是他能带着我们在末世活下去的本事，他不会帮这个忙的。如果我们不努力的试一试，又怎么会知道行不通呢？无论如何，我都要试一试。那你有什么好办法？女人最好的武器就是自己的身体。你这人说白了，你就想和德发哥哥那啥。我也是为了欣欣，又不是没有那啥过。你就说这件事情，你帮不帮我吧？我就算那啥也不会和你一起的，那样多羞耻啊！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偷偷那啥的事情。就在2个女人议论着怎么说服德发的时候，德发来到他们身后，这一切都被德发听见了。其实你们不用藏着掖着，我这个人还是挺开放的，真想那啥的话，可以当着我的面。德发哥哥，我们只是在聊一件家里的事情，跟我说说吧。我希望咱们3个人之间不要有秘密。你们是不是在远方还有什么亲人活着，要我接你们过去一起生活啊？不是的，而是我们一个妹妹遇到了危险，希望我能够去救她。德发哥，求求你帮帮我这一次吧，就一次好不好？我就这么一个家人了，我不想失去她。德发哥哥，我知道这件事情跟你们有什么关系，但她是我们的亲人啊，如果让我们眼睁睁看着她嘎了，我们会内疚一辈子的。你们让我去救人，外面多危险，你们不知道吗？我的堡垒位置已经暴露了，不知道多少人都垂涎3尺，都想得到我手里的物资。现在离开这座堡垒，
就意味着去外面冒险。你们觉得我会为了一个陌生人把自己陷入危险之中吗？德发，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他嘎了呀！只要你答应救他，那我们以后随便你提出什么要求，我都会满足你。此话当真？那你答应了吗？两个女人一脸期待地望着德发，德发正打算拒绝，这时候柳如烟说道：“我妹欣欣，她的腿一直不好，外面这么冷的天气，她在外面怕是坚持不了多久。一想到这里，我的心都在疼啊。”德发他记得这个名字，柳如烟之前曾经提到过，她有一个堂妹叫柳欣欣，这个女孩就在天海市的一个贵族学校念书，18岁人长得非常哇塞，而且还是个顶级的黑客。好了，你们不要再说了，她既然是你们的妹妹，而现在你们是我的女人，那就等于也是我德发的妹妹。如果她遇到了危险，我也绝对不会袖手旁观。德发哥哥，太谢谢你了，真没想到你会答应，你人真好。怎么，难道在你们的眼里，我德发就是一个唯利是图、不讲一点人情味的人吗？你们想错了，我的冷漠只是对外人的表象，而对身边的人，我格外的珍惜。两个女人一脸的感动，心中对于德发的看法也发生了很大的改变。我从来没有怀疑过你，我知道你是个外冷内热的好男人。德发，这一次我一定要好好的报答你的。就一次呀？你是在小看我吗？能几次，那就看你的本事了。折腾了一晚上之后，第二天德发就把徐丽丽和柳如烟叫过来一起讨论营救计划，跟我好好说说他那边目前是什么情况。欣欣现在被困在海宁学院里了。海宁学院是天海市首屈一指的贵族学校，不对外开放，普通人也没有什么了解。这所学校是从幼稚园到大学一体化的，只培育权贵的子女，也会招收极少数的天才。从这里毕业之后，无一不是政商两界的种子选手。如果是在学校里的话，她一个双腿残疾的女孩，又是如何活到现在的呢？海宁学院都是有自己的特供食物渠道，仓库里面储存的食物也非常的丰富，还有很多应急食品。欣欣他们躲到了学校的食堂，因此才没有被饿死。这一点也能说得过去，可是我有一点不明白，如果她能够联系到外界的话，为什么之前不联系你，非得等到现在呢？当时我光顾着担心了，没有来得及问她，我现在给她打一个电话吧。柳如烟当着德发的面打开了免提，然后拨通号码。你是谁呀？欣欣，我是姐姐呀，你现在在什么地方？快告诉我，我们很快就过去救你。我在学校食堂这边，很危险，姐姐快带我离开，有怪物。电话突然被挂断，只剩下忙音在焦急地回荡着。德发，快去救救我妹妹吧，她现在一定非常危险。放心好了，我答应过的事一定会做到，不过在这之前，我要把我2个异能力帮手带上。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德发把保安大叔和李春雷2名异能者召集在了一起，随后开车前往天海学院营救柳欣欣。此时天海学校的体育馆中，还有一群学生在这里避难，大家3、5成群的聚成一团，脸上都是憔悴、惶恐不安的神色。刚刚照顾他们的老师去仓库找食物了，留下他们在这里休息，而只能坐在轮椅上的柳欣欣被同学当成了累赘，甚至一些人把朋友的死也算在了柳欣欣的头上。那么多人都尬了，凭什么你一个残废还能活着？都是因为你活着，其他同学才尬的，每次逃跑都得带上他，真是麻烦死了。梁老师也真是的，干脆让他去喂怪物不就好了？就是啊，他活着还有什么意义？就他这副弱不禁风的身体，说不定哪天就病嘎了。我看他就是想一直拖累着我们。说的没错，我觉得他就是个累赘啊。要是他嘎掉的话，大家就不用那么辛苦。有下一次的话，我们把他丢下来引诱怪物，那样的话，最起码他的牺牲也是有意义的。反正都这个样子了，他还在苦苦挣扎什么？哪怕活下去也是个废人吧。我们保护他够久了，也算是仁至义尽了吧。要不下次别带上他了。我们说有什么用？梁老师每次都舍不得丢下一个人，结果呢，人还不是越嘎越多。柳欣欣，拜托你赶紧嘎了好吗？你现在这个样子完全是个累赘。柳欣欣一下子呆在了原地，她茫然地睁着眼睛，2行泪水就这么直接沿着脸颊滑落。张梦宁，你够了，大家都是同学，你们为什么心这么狠？陆可然，你算什么东西？你也配跟本小姐说话？你这种特殊关照入学的人，也敢跟本小姐顶嘴？忘了你的身份吗？你家里有钱又怎么样？现在这种时候了，你家里再有钱，能就得了你吗？闭嘴！不管什么时候，你和我们之间的差距都是无法抹除的。只要离开这个鬼地方，重见天日，我和你仍旧不是一个世界的人。柳欣欣，就是因为你拖累了大家，所以我们才被怪物嘎掉了那么多的同学。你就该赶紧去西内，不要再拖累大家了。柳欣欣眼中泛着泪花，被张梦宁如此恶毒的咒骂，她没有一句反驳，只是低下头哭泣。张梦宁，欣欣她也是人，她也有活下去的权利，你有什么资格剥夺她的权利？其他人的死怪不到欣欣的身上。一个只能坐在轮椅上的残疾，的确会拖累我们大家，所以张梦宁说的没有错，你的确是个累赘。
过去大家看在同学的份上不丢下你，可你也不应该如此不识趣啊！仗着自己残疾就道德绑架我们吗？你还要不要脸了？此时，德发也来到了海宁学院，在白茫茫的雪地上，一只巨型变异犬静静地站在雪地上，眼睛死死盯着他们。地上还有一些学生的昆体，这是变异生物。德发的瞳孔猛地一缩，那只变异犬突然在地上快速移动，速度丝毫不慢，甚至可以说快若闪电。它朝着德发就冲了过来。德发拿出手枪疯狂扫射那只变异犬，但是速度太快，德发根本就打不到。德发毫不犹豫，直接收起手枪，拿出 RPG。那头变异犬察觉到了危险的气息，瞬间消失不见了。德发那只变异犬怎么不见了？难不成它也掌握着空间系的异能吗？我觉得不像。如果它有这种能力的话，刚刚就应该使用出来了。有这玩意在附近，我们想要找到人，怕是会很麻烦。可是如果这怪物一直在附近的话，学校里不应该有活人才对。德发大哥，你得到的情报真的准确吗？有一件事情你们刚刚没有发现，这个家伙一开始并没有想伤害我们。走吧，我们跟着那只变异犬，很快就能找到柳星星的。很快，德发就找到了这只变异犬。一名女性异能者和那只变异犬正在激烈的打斗着。这些人我从来没有见过，他们肯定不是学校里的幸存者，一定是外界过来的。你们快过来，帮我对付这头怪物！李春雷闻言当即就抬起手准备出手，可是他的手却被德发给按住。你不用出手，看他的样子，应付起来并不困难。我们先去救人。德发很快就找到了那个坐轮椅的女孩，他看过柳星星的照片，一眼就认出了她来了。真是万幸你还活着，我叫德发，是你姐姐柳如烟和徐丽丽让我过来救你的，跟我走好不好？好的，哥哥，我跟你们离开。那好，跟我走吧。麻烦哥哥等一下。怎么了？还有什么事情吗？能不能请你阻止那只变异犬？我怕梁老师他会有危险。只是阻止他们就可以了吗？柳星星点了点头。德发笑了笑，对李春雷说道：“李春雷动手。”李春雷得到命令，走上前去，朝着梁月和变异犬发动了自己的异能。那只变异犬瞬间就被李春雷的龙卷风吹跑了。梁月却非常生气，转过头怒视着德发和李春雷：“那个，你不用谢我，大家都是人类，互相帮助是应该的。”你知道你做了什么吗？要不了多久，我就和那只怪物分出胜负了。这是我最后的机会，错过了这一回，下次他就不会再中计。原来是这样啊，我只是想来帮帮你，怕你输给那只怪物而已。如果不是你的学生柳星星担心你受到伤害来求我，我也懒得出手。你这个混蛋！他怒不可遏，拎着刀就朝德发冲了过来，那速度如同风驰电掣，绝对不在那怪物之下。德发举起手中的枪向他开枪，没想到他竟然徒手把子弹给劈开。刹那之间，梁月已经持刀来到德发的面前，他等的就是这一时刻。次元之门在身前打开，梁月察觉到了危险的气息，但是他的速度太快，根本来不及躲闪。梁月直接消失在了次元之门内。德发心中数了2秒，立刻打开次元之门，又把他给放了出来。可是仅仅在异空间待了2秒钟，出来之后的梁月就如同虚脱一般，直接瘫倒在地上。啊，刚刚那是什么？我好心好意帮你，你却对我拔刀，做个好人真难啊！德发走到梁月的跟前，把他那把非常漂亮的刀一把夺过来拿在手中。为了防止你随便生气，这么危险的东西还是我替你保管吧。这把刀竟然能够劈开子弹，显然是极品武器，当然得自己留着。梁月气得死死瞪着他，仿佛要吃了德发。你快把隐约还给我！你们到底是什么人？来这里的目的又是什么？你说是欣欣的家人托付你过来带他离开，那你能不能也带我们走？这里太危险了！你看到那只怪物了吗？他已经吃了我们学校几百个人了。抱歉，我不是救世主，我只是来带他一个人离开的。其他人的话，你们应该找你们自己的家人想办法，这件事和我无关。德发不打算带其他人离开，几个学生悄悄靠近柳星星，把他挟持住，打算威胁德发。你必须带我们一起走，否则的话我们就嘎了他。你们说说，这个世界上怎么有这么多愚蠢的人呢？此时德发举起手枪，毫不犹豫地向他们射击。那几个学生当场领了盒饭。你竟然嘎了这些小朋友！我看不小了，都知道拿别人性命威胁人了，你竟然管这叫小朋友吗？别开玩笑了。德发不想和他废话，转头对柳星星说道：“走吧，我带你离开。”哥哥，你能不能带上我的闺蜜？德发顿时犹豫起来，在如今末世，他可不想养个闲人。你都会什么技能？先说好，我可不养吃白饭的人。我对于车辆的设计维修非常擅长，而且对于枪械也有所研究。如果您带我回去的话，我可以为您改造汽车和枪械，并且我出于兴趣学习过锻刀的技术。如果条件合适的话，为您打造冷兵器也是可以做到的。这姑娘这一番话成功说服了德发，如今他正需要这方面的天才。好吧，
你也跟着走吧。陆可然推着柳星星的轮椅准备离开这里，剩下的学生们都急哭了。你们要是不管我们，我们会被嘎掉的。梁老师现在很虚弱，那只怪物又被你们给放走了。一旦你们离开，怪物嘎了，我们怎么办？如果不是你们出手干预的话，那只怪物说不定就被梁老师给干掉了。学生们虽然忌惮德发的枪，但也不愿意就在这里这么等死，而德发却对他们说的话无动于衷。闭嘴吧，就好像我不来你们就不会被嘎一样。如今末世我才不会当圣母，粉丝们都觉得该嘎掉你们。今天小爷先放过你们，你们自求多福吧。星星呀，你可真厉害啊！德发大哥哥，你是在说我吗？我不厉害呀，我一直都是大家当中的拖累。如果不是可然一直保护我，我怕是早就已经嘎掉了。咱们俩可是好姐妹，跟我客气什么呀？不对吧？我还是觉得你更厉害一点。大哥哥，你为什么这么说呢？你自幼患有小儿麻痹症，双腿无法移动，只能坐在轮椅上。但是在那头怪物的威胁之下，你竟然能够活到现在，还不够厉害吗？全靠运气的话有些说不通。我听说这1个多月的时间，那只怪物的袭击少说的有10几次吧，1次是运气，2次是运气，3次，5次就有些诡异了。而你能够活到现在，我觉得这绝对不是巧合。我说的对吧？大哥哥，没想到你真是个聪明的人，一眼就能看破，怪不得可以活到现在，而且还能养活那2个笨蛋姐姐。倒也不是我多么聪明，只是从一个外人的角度来看，有太多巧合的事情了。尤其是刚刚你们老师在跟怪物战斗的时候，你是让我去阻止他们。假如你真想要保护的是你老师，理应让我去帮你嘎掉那只怪物才对。可是你没有那么做，说明你想保护的不是你的老师，而是那只怪物。所以根据以上2条猜测，那只怪物一直都是你在养的。我猜的没错吧？大哥哥你好厉害，都让你猜对1半了。不过人家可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坏呀。我并不是旺财的主人，也没有让他去嘎掉同学和老师，只不过他的确一直都在保护着我。陆可然听到柳星星叫那只怪物旺财后，顿时惊讶地瞪大了眼睛。旺财他不是你之前一直喂养的流浪狗吗？就是因为那段时间培养出来的感情，让我和旺财的关系特别亲密，所以他才一直都没有攻击我。这就说通了。虽然每次他来的时候都会吓我一跳，但是从来没有攻击过我们，我还以为是咱们运气好呢。可德发并不接受柳星星的这番解释，这件事恐怕没有你说的那么简单吧？他要是单纯出于不攻击你的话，为什么他会给我们带路？这难道也是出于本能？大哥哥，你观察的真够仔细的，果然还是瞒不过你。其实旺财在变异之后变得非常聪明，也能够听懂我的话。其实是我告诉了他会有人过来接我离开，让他不要伤害你们的。只是没想到哥哥你们这么厉害呢。难道之前被嘎的那几百个同学，也是你让他嘎掉的喽？这一点倒没有，虽然他们当中有很多讨厌的家伙，可是还没有要到拔掉他们的地步。一开始嘎掉的那群人，只是之前虐待过旺财，旺财也需要口粮填饱肚子。可是后来那群人对我做得越来越过分，几次推倒我的轮椅，还想要丢给旺财当做口粮。可是那群人怎么会知道旺财是我的宠物呢？所以我恨他们。慢慢的，我觉得这些人嘎掉才好呢。所以后来旺财对他们的袭击确实和我有关系，我就想看着他们一点一点的嘎掉。哥哥，你会觉得欣欣很残忍吗？德发看了柳星星几秒钟，嘴角忽然露出了微笑。说起残忍，德发确实觉得有一点，但是德发非但没有厌恶，反而非常喜欢，因为德发和这个女孩是同道中人。那些人的死活和我没有任何关系，怎么做是你的自由，我只是出于对你姐姐的承诺，以及需要用到你计算机高手的能力罢了。说的是呢，如今末世，没有价值的人是不可能被拯救的。星星以后加入了我的团队，只要你们好好听话，认真做事，就不会再面临寒冷、饥饿与死亡的危险。这一点我可以跟你们保证。星星啊，问你件事，你和那只变异犬关系那么好，它会完全服从你的命令吗？哥哥，你没有养过狗吗？狗这种动物，只要你对它好，它就会一辈子把你当做主人。此时在茫茫大雪之中，似乎有什么东西跟了过来。德发没有看见，但是直觉告诉他一定是那只强大的变异犬。到头来他还是跟了过来。如果可以驯服它的话，确实是个不错的战力。等明天从仓库拿点骨头试一下，看看能不能驯服它。粉丝宝宝们把小爱心给德发点上，看我下集怎么驯服它。德发回到堡垒中，开始给柳星星和陆可然分配任务。柳星星负责整个网络安全问题，陆可然则是制作枪械、武器、弹药以及炸弹。以后跟我混，1天饿3顿。哪里？不对，说错了。只要你们好好干，以后再也不会让你挨饿的。就在这个时候，赵丽丽突然急急忙忙跑了过来。德发哥哥不好了，外面有只可怕的怪兽。星星呀，那只变异犬果然把你当做主人了。
大概他信任的人类就只有我一个人了吧？可能是放心不下我，所以才跟过来的。那只变异犬要跟过来的事情，德发早就发现了，他自己也有打算把这只变异犬给驯服，当成自己手中的一件武器。走吧，我们出去看看。此时堡垒外，那只巨大的变异犬，它趴在那里已经很久了，不过它没有任何敌意。这时候，坐在轮椅上的柳星星对它招了招手。旺财乖，姐姐在这里。就在此时，德发伸手打开一空间，哗啦啦的肘子如同小山一般掉落了下来。旺财啊，来吃点东西吧，只要你以后做我的宠物，就可以包吃包住哦。旺财死死盯着地上那一大堆的酱肘子，德发甚至注意到他在流口水。狗就是狗，只要有食物还是很好对付的。可是下一刻事实就有些打脸了，他虽然对德发拿出来的食物很感兴趣，可是始终没有靠近。就凭这点，小恩小惠想要收服我，你未免也太小瞧本汪了。哥哥旺财是流浪狗，警惕心很高的。我当初也是花了1个多月才和他处好关系。1个多月的时间，我倒是不在意，可是我担心他去袭击李春雷所在的村子。德发虽然他不在意莽村村民的死活，可是李春雷是他很看好的小弟，万一旺财惹出了祸端以后，搞僵了2个人之间的关系总是不好。毕竟这只变异犬也算是被他引过来的。德发想了想，然后对旺财说道：旺财啊，我知道你现在还不信任我，但是我可以给你提供食物，不过你得答应，你不可以去袭击莽村的村民，可以吗？旺财看了看德发面前的一大堆食物，竟然缓缓点了点头。那好，我们就算是达成契约了。德发是了解狗这种生物的，尤其是流浪狗，最难以建立对人的信任，所以得慢慢来。反正他在异空间中的狗粮多的是，自己又不吃，就拿来喂养它。不过这么大一只狗饭量可不小，以后得找些其他食物来喂养它才行啊。德发刚刚吐槽完，那只巨型变异犬竟然变成了一只普通体型大小的狗。我的天，它可以变换自己的形体大小吗？这样一来的话，饲养它所需要的食物都能节约许多。这不是当然的喽，德发大哥，你的生物学看样子学的不是很好呀。如果它一直都是这种体型的话，天海学院那些人根本填不饱它的肚子。此时，莽村来了2名上面调查的人员，一群村民警惕地把他们挡在村子外面，领头的端着猎枪冷冷地问道：你们是什么人？来我们莽村是想干嘛？我是天海军分区少尉，这次代表官方组织前来搜查和帮助雪灾中的幸存者，你们不要紧张。李东升的脸色说变就变，刚刚还是板着脸，此时就满脸堆笑地讨好起来。原来是领导来了，欢迎欢迎！村民们立刻把手中的武器放了下来，快去准备好酒好菜，今天是上级的领导下来视察，咱们一定得好好招待。大爷，这么大的雪灾，你们村子好像没有受到什么影响，这是怎么做到的呀？实不相瞒，我平日里就教导他们多多储备粮食，以防不时之需。所以这场雪灾，我们的村民没有因为粮食的问题而发愁。不是我吹牛，整个莽村就没饿死过1个人。一杯酒下肚之后，谢欢欢也开始跟村长打听异能者消息。最近一段时间，你们村子里面有没有人发生了什么古怪的变化？李东升闻言微微皱眉，第一时间想到了李春雷。领导，什么叫做古怪的变化呀？我们村子里的人可都正常的很。谢欢欢他们出来主要的任务就是调查周边的人口集中点、资源点。另外还有一个特殊的任务，就是寻找异能者，然后带回基地。但作为军人，他的观察力还是非常敏锐的。李东升脸上表情的变化被他给察觉到了。就是那些身体发生变异、拥有异于常人能力的人物，我相信你们朝夕相处，如果有谁发生了变异，大家都可以看得到。如果你们可以提供有用的情报，组织上会对你们进行非常丰厚的奖励。我斗胆问一句，组织上找这些人是做什么的？谢欢欢心中更加确定莽村的人有关于异能者人的情报，他的脸上露出和善的笑容，对李东升说道：如今异能者都是国家珍贵的人才，我们要将他们的能力利用起来，为重建家园做贡献。村长，如果你知道这种人的消息，一定要及时汇报，组织上会给你记一大功。原来是这样啊，说的倒是好听，但是也没见到什么货真价实的好处。李春雷可是我们徐东村最重要的宝贝，如果没有了他，以后村子不知道会变成什么样，我才不会把他交出去呢。领导，我以后我会好好留意的，真发现有这么个人的存在，一定及时向领导汇报。村长，你是不是对我有所隐瞒呢？对组织这边不诚实，可是非常不好的行为。没有，绝对没有。领导，你这话是什么意思？我对组织上那是绝对诚实的，没有半句假话。那你身边真的没有什么异能者吗？想好了再回答，这可是组织上高度重视的事情，一旦你隐瞒情报，后果可是很严重的。李东升的谎话被拆穿了，瞬间觉得尴尬。不过很快他的脑海当中忽然出现了一道灵感。领导，您要是这么说的话，我倒是有一个怀疑的人，只不过那个人也不是我们莽村的，我们不太了解，这才没敢随便说出口啊。那个人是谁？那个人叫德发，他就住在我们村子外面的别墅区里。一提到德发，李东升恨得咬牙切齿，家人死在那一晚的进攻当中，如何能够不恨德发？而谢欢欢听到德发这个名字之后，也是眼睛一亮，
他所接到的那个特殊任务提到的名字就是这个。如果没有意外的话，李东升口中的德发就是他需要去调查的人，刚好可以借助这个机会从他的口中获取关于德发的情报。李东升为了弥补自己言语上的疏漏，把德发的情报干净利落的给卖了出去。那个德发可是个恶魔一样的人物啊，他一个人就把我们莽村100多口子人给嘎了，我们对他是敢怒不敢言，只能够打碎了牙齿往肚子里面吞咽。领导，现在你们来了，可就太好了，你们一定得为我们做主啊！李东升把德发所有情报都告诉了谢欢欢，他们离开莽村，来到了德发庇护所附近。刘子阳开始对德发喊话：德发，我是你闲人，给你通个话，投降不投降？是谁在外边大喊大叫，吵死了！德发等人走出堡垒，谢欢欢等人看到德发出来了，对德发说道：你就是德发是吧？我是天海军分区少尉，这次代表官方组织前来找你谈谈。谈什么？你们能有什么事和小爷我谈的？我们这次来就是为了让你加入我们，你的堡垒也一并归天海军分区所有。你要脸吗？你说什么？我说你要脸吗？你这个蝼蚁太狂妄了，竟然敢这样跟我说话，也不看看自己什么身份。你管我什么身份？我只知道我才是主角，你这个跑龙套的有什么资格和我在这里逼逼赖赖的？气死我了！子阳，快干掉他！ OK。这时候李子阳此时发动异能，手掌生成巨大的火焰拳头朝着德发打去。德发不慌不忙，立刻打开一空间，把这火焰拳吸收进去。2秒过后，从一空间出口对准谢欢欢等人就还了回去。没想到你小子还挺厉害的，不错不错。知道小爷我的厉害了吧？你这蝼蚁别嚣张，刚才只是我的3成异能之力，这次让你见识一下我真正的实力。火焰陨灭。好好，我只是想和你玩玩，没想到你和我来真的是吧？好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做精神攻击，一定会让你欲罢不能。我还以为啥呢，不就是个大喇叭，真是笑死人了。好好好，笑吧笑吧，马上我就让你笑不出来了。我这是怎么了？这是怎么回事？我的身体不自觉地动了起来。不行了，快停下！如果我有罪，请嘎掉我，不是这样折磨我。我的天，这都没嘎掉，这么强的吗？竟然能抗住我的精神攻击！就在此时，谢欢欢用出自己的异能，遁地到了德发身后，挟持了赵丽丽，准备威胁德发。德发哥哥救我！放开他！德发，你这个蝼蚁，刚才竟然这么折磨我，差点害我自爆。要么乖乖交出堡垒，做我们的奴隶，不然的话，我让你尝尝失去心爱的人的滋味。德发哥哥，不要答应他。算了，真是烦人，我谅你也不会同意，还是嘎掉算了。德发哥哥，来世我还跟着你。你既然敢打我的人，你会为你所做的行为付出最惨烈的代价。一瞬间，德发在失去同伴的仇恨中觉醒了武系异能。这次我会让你们血债血偿。动不了就对了，去地狱慢慢忏悔去吧。德发亲眼目睹了徐丽丽被谢欢欢等人嘎掉后，在愤怒中觉醒了武系异能。你们这些人
我不管你们因为什么来到我这里，但是你们既然来了，还敢打掉我的人，你们今天一个也别想活着离开。怎么办呀，子阳？我感觉到这个叫德发的觉醒了新的异能，那强大的威压让我感到害怕，我们该怎么办呀？没事，欢欢不用怕，让我来干掉他。火流陨灭，给我灭！一阵爆炸过后，德发周围形成护盾，挡下了李子阳的拼尽全力的攻击。此时，李子阳和谢欢欢等人不可置信地看着德发说道：“不可能，我的攻击怎么对你没有任何伤害？你是不是开挂？不行不行，我要抗议！抗议无效，垃圾就应该待在垃圾桶里。刚才我已经说过，今天你们一个也走不了。不要把我的话当玩笑，我只和我的朋友开玩笑。你会为你所做的一切付出最惨烈的代价。魔翼，束缚牢笼。”怎么回事？我怎么动不了？你对我做了什么？动不了就对了，去地狱慢慢忏悔去吧。烈士剑姬。你的同伴已经嘎了，现在轮到你了。德发，别冲动，对不起，是我们错了。其实我们可以好好谈谈的，我不要你堡垒了，也不用你加入我们了。嘎了你的女人是我不对，你要是能够不嘎掉我，我愿意做你的女人，任你摆布。其实我对那方面也很有研究，保证你会满意的。在你经过我堡垒之前，在没有嘎了我的女人之前，你要是有这态度的话，也许我会放过你。但是现在晚了，我们还可以再谈谈，难道我不美吗？少废话，我现在只想做一件事，就是嘎掉你，为莉莉报仇，接受审判吧。火翼，地狱烈火。解决完谢欢欢等人后，德发来到谢欢欢嘎掉的地方，抬手使用异能，一股能量钻进了德发的体内。原来嘎掉特殊的异能力者的话，会夺舍对方的异能。为什么刚才那个火系异能者没有掉落？德发回到堡垒中，柳如烟等人都在堡垒中等待着德发回来。看到德发回来，柳如烟不由得问道：“德发哥哥，外面怎么回事？莉莉呢？怎么没有见到她？”对不起，我没有保护好她。莉莉她被刚才进攻堡垒的2个异能者嘎掉了。听到德发说的话后，众人都不敢置信地看着德发。哥哥，你要为姐姐报仇呀！害死莉莉的那2个人已经被我嘎掉了，但是这件事我不会让他轻易结束的。同时出现了2名异能者，说明他们一定是有组织的。解决掉他们之后，很可能会引起对方的全面反扑的。我们该怎么办？星星，用你的黑客技术给我好好查一下天海军分区总部在哪里。与其等他们来进攻我们这次要做的就是主动出击，不仅是为了替莉莉报仇，更是为了能够保护你们。我不想让你们其中任何人再出现意外。好的，德发大哥哥，我会好好调查的。还有就是哥哥突然变得好帅，难得听到你这么说，我很开心。但是今天有点累了，你们3个今天都来我房间吧，我会好好奖励你们的。众人听到德发的话，纷纷点头表示同意。经过一夜奖励后，第2天早上，德发起床走出卧室，迎面看到柳如烟和柳星星在客厅里面等他。看到德发过来了，2人急忙向他汇报自己的所有调查的结果。德发哥哥，欣欣发现了很重要的情报呢。德发走过去，柳星星的手中拿着电脑，他便先问柳星星有什么收获。通过对这2个人的分析，我查到他们是来自一个叫西山避难所的组织，那个地方非常庞大，而且有着数千人存活。西山组织的等级结构十分森严，还有着数百人的武装力量，并且在这些人里面还有着一支名为艾斯特战队的强大队伍，似乎里面都是特种兵和异能者人。昨天没有被你夺舍异能的那个人，很有可能是他制造的人造异人。德发耐心想了想柳星星刚才提供的情报，心中早就有了打算。事情跟他所想的没有太大的差别，如果是这样的话，就可以大干一场了。正好拿这个西山避难所来试一下我新觉醒的异能。可是德发大哥哥，这些人都是训练有素的精锐呀，你有把握吗？精锐有什么了不起？小爷打的就是精锐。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谢欢欢、李子阳2个异能者身上的信号消失后，西山基地安排了一支30人的特战队，准备出发攻打德发的庇护所。这次带队的2人虽然不是天生异能者，可也是训练有素的强大战士，一个名叫沈浪，另一个名叫徐红。他们来到了德发庇护所的附近，忽然一名士兵的脚底踩到了什么东西，他反应迅速的抬起脚，看清楚底下的东西时，却忍不住笑了起来。都什么年代了，竟然还有这种陷阱！看样子这次要面对的敌人并没有很高的战斗素养。小心点吧，毕竟对方是打败了我们2位战士的人。士兵们继续前进，
又有人踩到了钉子。他们穿的又是特种部队专用的军靴，防穿刺能力极强，根本伤不到脚掌。就在这个时候，一名士兵前进的时候，腿部忽然觉得踩到了什么东西，一颗炸弹的拉环随即被扯了下来，瞬间爆炸，当场领了盒饭。所有人的眼睛都红了。末世之中，这些老战友比之前的关系更加的亲近，都是过命的兄弟。看到兄弟死在眼前，他们如何能够不恨呢？这个恶毒的德发！所有人咬着牙，同时手持步枪，怒视着前方的德发的堡垒，朝着庇护所开始扫射。但是那子弹打在墙上、玻璃上，竟然像玩具枪的子弹一样，没有留下丝毫的痕迹，甚至玻璃上连一个白点都没有出现。听说能打出这个字的人，2024会好运连连，你也快去试试吧。德发听到手雷炸响的声音，他顿时意识到是西山组织的人过来了。终于来了吗？小野我没去找他们，他们竟然自己主动送上门了。德发回头看了一眼有些紧张的柳如烟和柳星星，如果你们害怕的话，可以先去地下室待着。大风大浪，我们都一起过来了，我们还有什么好怕的？正好可以为丽丽报仇。有德发在，他们就什么都不害怕，因为他知道这个男人不会打没有准备的仗。德发，我们现在是一体的，无论什么样的危险都要一起面对。你们是不是太过夸张了？忘了我已经觉醒武系异能的事情了。单单是这些人的话还不够资格让我出手，先观察一下。他已经看出来了，这些人的身上都没有携带重火力，只有一些步枪或者手雷，根本不需要他亲自上场。光是凭借着庇护所的防御力，他们打上1年都打不破。此时外面救援队的人也发现了不对劲，这是什么房子呀？怎么感觉像是一座堡垒呀？我们准备了那么久，别说打破门窗了，就连玻璃也没有碎一块。一群士兵如临大敌，他们知道自己这一回遇到硬茬子了。沈浪与徐红对视了一眼，然后说道：这一回的对手很不简单，我现在完全可以确信这里面的人有能力擒获，甚至嘎掉谢欢欢和刘子阳2人。那不正好吗？咱们来是干嘛的？不就是过来救人的吗？组织上派给我们的任务一定要完成，而且嘎了我们的兄弟的人一定要让他们偿命。沈浪下令让所有人停止无意义的射击，小心周围还有其他的陷阱，先把陷阱排除掉再说。但是可惜的是，能够找得到，但是未必就能排得掉。当他们发现那颗地雷的时候，德发就按下了手中的遥控器，地雷瞬间爆炸，一群士兵当场领了盒饭。他到底是什么人？为什么会有我们部队里面才有的东西？他恨啊！这些士兵都是精锐中的精锐，如果信息情报充分，没有一个人会死得这么憋屈。我们对这个敌人一点也不了解，更没有携带先进的武器和排爆设备，不如先向基地报告，然后申请支援吧。沈浪非常理智，他已经察觉到这次单凭他们可能无法成功完成任务，可徐红却想都没想就驳回了他的意见。绝对不行，我们自己就是过来救援的队伍，如果还要向基地申请支援，那不是丢人丢到家了吗？可是我们的实力不够呀。没有什么可是，继续给我进攻，我就不相信这座堡垒真的就没有弱点。徐红，你可不要意气用事啊！我没有意气用事，我们对这个地方没有任何的情报，我们不打，接下来其他兄弟也要打，这一回就让我们作为先头部队，先获取一些关于这座堡垒的情报再说。沈浪听到徐红这么说，顿时就不讲话了，因为他意识到徐红已经把这次战斗当作是一场战争了。他给予了对手充分的肯定，徐红当即让所有人散开，从各个角度对这栋巨大的别墅进行搜索，目的就是要获取完整的关于别墅的情报。不过就是个乌龟壳而已，只要我们能够突破进去，一定把里面的杂碎给狠狠弄死。柳如烟看到这一幕，有些担忧地对德发说道：德发哥哥，你为什么不用异能解决掉他们呀？我怕他们会找到我们堡垒的漏洞呀。我们现在还不知道敌人的所有实力，所以现在展现异能为时过早。放心吧，这个堡垒我刚来的时候就仔细检查过一遍了，而且每隔3天我都要检查一次，绝对不存在外部的漏洞。可是被人这样肆无忌惮的搜查，还是感觉心里面怕怕的，不怕1万就怕万一啊。你的意思是说，如果我们可以主动攻击就好了，对吧？的确是有这个意思。想要消灭他们其实很简单，不过我这个人更喜欢打防守反击战罢了，这是我的乐趣，不用着急，先看看他们有什么进攻的手段。德发之所以不着急反击，是因为他知道这只是一支先头部队，火力并没有多么强悍。那些士兵调查了一番之后，却没有发现任何能够突破的地方。一群人总结了一番，得到结论，这就是一个防御力惊人的钢铁基地，所使用的材料不输一座现代战争的堡垒。队长要说他唯一的缺点就是没有任何的攻击手段，这算是一件幸事了，甚至可以说它是一座单纯为了防御而打造的末世生存庇护所。带队的徐红听完了这些之后，皱着眉头思虑了一番。所以德发这个人才会在路上摆放那么多陷阱，如今陷阱已经被拆除了，德发只有挨打的份，这下子就好办了。我们采用爆破的方式，把这个房子炸开一个角，然后冲进去干掉他们。我们就是不知道得需要多少炸药才足够，哪怕是战场上的堡垒，炸药的当量足够也可以炸得开。这种私人打造的堡垒，难道还能比战争堡垒更坚固吗？集中火力进攻一点一定可以做到。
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西山基地救援队决定采用爆破的方式炸开德发的堡垒，几十个特种兵人手一个定时炸弹，全部安装到了德发庇护所的墙壁上，瞬间爆炸。那墙壁却毫发无损。一名士兵瞪大了眼睛，无法相信眼前所看到的一切。怎么会这样？竟然连一点痕迹都没有留下来吗？好坚固的堡垒！沈浪倒吸了一口冷气，因为他看到被炸出来的堡垒下层数米处也全都是这种坚硬的材料。我的天，也就是说，我们正面强攻根本无法攻进去，甚至想要挖地道都不行了。单靠我们手中的武器，怕是行不通了。要不我们请求支援吧，让大队长他们带着爆破队来。再坚硬的碉堡也是可以被摧毁的，只要火力足够。他们作为救援队准备并不充分，无法攻破这座堡垒情有可原。但是沈浪相信西山基地有这个底蕴，攻陷这座堡垒。爆破不行的话，也许可以让我来试一试。现在他们几乎放弃了强攻的打算，但是必须获取到足够的情报，才能为后续的部队铺路。这时候，徐红拿出来一把 RPG 说道：“我的这把 RPG 可是能够一发摧毁坦克的，你就瞧好吧。”徐红瞄准了堡垒的玻璃，一发火箭弹就射了过去。听说能打出这个字的人，2024会好运连连，你也快去试试吧。一声爆炸过后，竟然只在这玻璃上留下了一条划痕。与此同时，德发也看到了这一幕，瞬间猜到对方使用了什么武器。炸吧炸吧，让我瞧瞧你们能有多少弹药。徐红看着那纹丝未动的防弹玻璃，陷入了紧张。这什么牌子的堡垒啊？怎么就没有弱点啊？虽然他们知道这一发火箭弹可能打不碎那防弹玻璃，可眼前的现实太过残酷，让徐红忍不住爆了粗口。这堡垒的防御力怕是比我们西山基地还要恐怖，光靠咱们手里面这些武器根本打不破，还是向上级汇报这个消息吧。这群救援队的士兵对眼前的堡垒彻底绝望，他们发誓这是他们这辈子遇到最无语的攻势，打算撤退再从长计议。与此同时，德发来到了庇护所2楼的阳台，拿着加特林准备反击撤退的救援队，发现了德发开门的动静。队长，2楼的门打开了。来得正好，这回可是你自己送上门的，全部给我射击！一群人立刻举枪瞄准德发，齐刷刷的子弹形成巨大的弹幕射向德发。德发开启护盾，挡住了所有攻击。与此同时，德发也启动手里的加特林开始反击。在德发的火力覆盖下，一群人悉数领了德发。终于有士兵发现了不对劲，不对，为什么打不死他？沈浪朝着德发望去，终于明白了原因。他是个异能者。徐红瞪大了眼睛，不可思议地看着他。难道说他能够免疫我们的攻击吗？异能者本身就是普通人无法理解的存在，而由于每个人的变异方式不相同，也没有条件可以参考。徐红马上下令让士兵们赶紧撤退。撤退，快撤退！这个人不是我们能够对付的，太可怕了，必须得让特战队的队长级人物过来，才有可能打败他。而且对方又是这种强悍的异能者，怕是就1名队长级前来都不够。德发发现了沈浪和徐红这2个领队模样的人物打算撤退，他调转了枪口，对准徐红的西瓜射了过去。可是就在这个时候，徐红像是察觉到了危险，闪现的躲开了。又是一个异能者吗？德发又把枪口对准沈浪，发现此人也会短距离闪现，一瞬间也躲开了。他们的异能都是差不多的，难道说真的可以后天用药物制造出异能者？还是说他们的能力是从某一个人身上复制来的？德发心中不由感慨生物学的奇迹，可是该嘎的人还是要嘎的。就他们2个人拥有异能，也不是所有人都有。然而这一次，德发突然之间改变了主意，射向1名没来得及隐蔽的士兵。这一次不是瞄准他的西瓜，而是瞄准他的腿。他痛苦地大喊一声，倒在地上，又用同样的手法把另一个没来得及隐蔽的士兵打倒。2个人倒在雪地里，发出痛苦的哀嚎。战友们看到兄弟的惨状，一个个眼珠子都红了，恨不得立刻冲出去救他们。他们可以忍痛丢下战死兄弟的昆体，但是让他们对朝夕相处的兄弟见死不救，他们做不到啊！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天海军分区收到了德发的情报，李威不敢怠慢，赶紧把这则消息上报给了陈希年。当陈希年看完了这份报告之后，从他的脸上并不能看到任何表情，可是他来来回回将报告看了3遍。统帅沈浪和徐红没有完成任务，辜负了统帅和组织上对他们的期望，我认为应该严惩以示警告。遇到了这么棘手的敌人，这件事情也不能全怪他们。如今正是用人的时候，这件事情以后再说。不过，我倒是对于那个堡垒以及它的主人十分的好奇，有关于这方面的情报吗？根据沈浪和徐红的汇报，发现那个庇护所的位置在陆江边上的云雀庄园。再结合之前我们收到的情报，所以我认为嫌疑最大的就是那个叫德发的男人。至于这座堡垒，我也查出来了，它是10年前高启强建造的，当初没有什么人在意它。可是根据我
我们的工程师推测，这座堡垒的防御力恐怕不弱于我们西山基地。德发是谁？就是当初那个疑似掌握大发发仓库失窃物资的男人，以前只不过是个仓库小主管罢了。说到这里，陈希年才有了一些印象。如果是他的话，事情好像就合理了。一个不起眼的小人物，一没学历，二没背景，竟然靠着异能成为了我们的一个大麻烦。这小子可真够走运的。陈希年思索了一番后，忽然之间，他突然想到了什么。如果他只是一个普通的觉醒者，遇到谢欢欢和刘子阳，应该选择讨好或者是逃避，甚至祈求能够加入我们西山基地。毕竟在外界缺少物资的情况下，一个人根本难以生存下去的。可是他非但没有这么做，反而不惜冒着得罪西山基地的风险，也要把谢欢欢和刘子阳嘎掉。这就只能说明他有绝对不能被人发现的秘密，这个秘密却有可能被谢欢欢与刘子阳二人发现了。陈希年忽然又想到了什么，然后说道：末世当中最大的秘密还能是什么？只有物资。也就是说，大发发商城丢失的那庞大的物资，其实就是在他的手里，被他用特殊的异能给藏起来了。陈希年通过分析得到的情报，得出了德发手中掌握着大发发上百亿物资的消息。一时间他整个人兴奋得不得了。只有这样才能解释得通他的所有行为。既然如此，我们就一定得把这个德发给拿下才行。恭喜统帅又为我们西山基地找到了一大批物资。陈希年满意的点了点头，这个功劳自然是要记在他的头上。如今我们基地的物资日渐减少，尤其是食物和能源这方面一直处于净支出的状态，无法得到有效的补充。可是如果能够得到那个世界第一仓库的物资，我们起码可以维持10年物资充沛的生活。你去把凌云给我叫过来。没过多久，艾特斯特战队的队长凌云就来到了陈希年的办公室中。陈希年告诉了凌云，让他不惜一切代价攻破德发的那座堡垒，然后活捉德发。只要你能够打下那座堡垒，基地里面所有的资源你都可以申请调用。是，保证完成任务。据说那座堡垒可是花费了10亿美金打造，坚固无比。如果你想要攻破那里的话，我会让基地里的工程师和爆破专家帮你。我们基地里面最不缺少的就是武器。凌云点了点头，然后离开了陈希年的办公室。他命令徐红和沈浪等人就近驻扎下来，为大部队的到来铺路。至于驻扎的地点，毫不意外地定在了莽村，那里食物充足，又距离德发的堡垒非常近。而接下来，他又把队长级的一人召集了起来，让他们做好战斗的准备。我们这一次要面对的对手也是异能者，而且根据情报来看，他的实力非常强悍。谢欢欢和刘子阳都嘎在他手里了，徐红等人也被他干掉了10几个，我们不能大意。角落里，梁月听着凌云的作战部署，突然想到，德发不就是之前闯入天海学院带走柳欣欣的那个人吗？因为这个该死的西山基地，梁月他是一刻也不想多待了。可是进来容易，出去的话就很困难了。出去之后还得找到合适的地方居住。梁月的心中忽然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或许可以联系德发，请求他帮助自己。然后他主动对凌云说道：大队长，这一次我希望能够跟随队伍一起出去行动。出去的话可不是儿戏，要面临生死的，而且外界的环境也没有基地舒适，你可要想好，真的做好准备了吗？我刚刚来到基地，并没有立过任何功劳，却享受着基地里较高的待遇，所以我希望给我一个机会证明自己。那好，这次行动就带你一起前去，唐小龙、唐小虎你们俩也一并前往。没问题，大队长，我们什么时候出发？暂时不要着急，那个地方是一个非常坚固的堡垒，沈浪和徐红已经尝试过了，用普通的炸药和重狙都很难留下痕迹。我让徐红他们先收集情报，然后再请工程师与爆破专家进行测算，一定要准备充分再出发。听说能打出这个字的人，2024会好运连连，你也试试吧。而另一边，徐红得到了林峰命令之后，带队来到莽村驻扎。李春雷见到这一幕后，迅速跑回家中。这些村民，你们这不是找死吗？为什么要把这些祸害引过来啊？李春雷只知道这些人的出现会给莽村带来巨大的灾祸。一旦被德发发现，莽村招待西山基地的士兵以德发的行事风格，绝对不会放过莽村的。李春雷犹豫了再三，然后拿出手机准备通知德发，哪怕是日后清算，他也能保住一条小命。不一会，电话接通了。老大不好了，别着急，慢慢说，是不是西山基地的人找到你们那里去了？老大，你真是聪明，刚刚有一队士兵来到了我们村子里，打算驻扎下来。李春雷，你可千万得小心，这些人不是官方组织，整个天海市都已经被势力分割了，所以他们不受道德法律的约束，你要小心他们争夺你们村子里的粮食，更要小心你自己的性命。老大，你放心，如果我想跑的话，他们没那么容易抓住我。现在他们成了我们这里的贵客，家家户户都在热情招待他们呢，我说什么话都不会有人听的。那就别管他们了，良言难劝该死的鬼，你只要保护好自己和你身边重要的人就好。不过有一句话我还是得提醒你一句，我拿你可是当兄弟看待的，对你一直也很器重，可是如果你敢做对不起我的事情，你知道下场。李春雷是个怂人，胆子很小，以至于他自己都不清楚他的实力有多强大。李春雷连忙说道：
老大，你放心，我的心一直都是向着你的呀。最好是这样。我现在给你个任务，我不需要你跟他们发生正面冲突，你只要悄悄地帮我打探他们的情报即可。事成之后，我会奖励你2个妹子。好的，只要大哥吩咐的事，我一定给你办得漂漂亮亮的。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李春雷靠着异能者的身份，一下子就打听到了情报，然后把所有得到的消息都告诉了德发。我知道了，多谢你的情报，以后好好跟着我，我不会亏待你的。李春雷，有件事我要问问你，你为什么会选择相信我？跟着我不一定就是最好的选择，你有没有想过加入西山基地？老大，我相信自己的直觉。虽然他和德发认识的时间不长，但是李春雷能感觉到德发跟他相处的时候，起码对他还是比较坦诚的，起码比那个底细不明的西山基地靠谱得多。放心，你不会为今天的选择而后悔的。如果有一天李春雷背叛了德发，他并不会感觉到惊讶。可是如果李春雷选择相信德发，忠诚于德发的话，那德发也一定不会亏待他。你继续留下来收集情报，这件事对我很重要。没问题，老大，交给我吧。德发挂断了电话，根据目前得到的情报，也开始思考应对的手段。用爆破的话，却是他们目前对付我最好的手段了。我相信西山基地肯定储藏有大量的炸药，炸平10个庇护所都不成问题。但是以现在的条件，爆破的任务还是需要人来执行，那他们就必须靠近庇护所布置炸药。这样的话，我就有的是办法对付他们了。毕竟这里是我的主场。德发思索了片刻，把堡垒里的女人们都喊了过来，告诉他们目前的情况。西山基地那边很快就会过来袭击我们，为了安全起见，暂时放弃地面之上2层的建筑，全员搬到地下。几个女人听到这个消息，神情不免也是变得有些紧张。不过你们也不用怕，一切有我在呢，放心好了。对于西山基地的实力，我心里面有数，他们威胁不到我们的安全。通过目前获取到的大量信息，让德发对于西山基地有了大概的判断，心中已经想好了应对的手段。他又对陆可然说道：“可然，我想问一下，西山基地如果想要对我们庇护所实施爆破的话，通常都是用什么方式？”爆破建筑物的话，一般的方式就是利用 TNT 搭配雷管使用。国内对老旧建筑物进行拆除的时候，都是使用这种方式。我们的堡垒建造的极为坚固，他们想要突破，只能够用这种手段了。那你估算一下，要把我们的堡垒炸开一个口子，大概要使用多少炸药？根据我们堡垒的建筑材料和墙体厚度推算的话，大概需要300公斤到800公斤的炸药。不过没有具体测量过，我只能够给出一个大致的范围。也就是说，大概需要500公斤左右的量。这么大的分量，他们运输过来的目标一定非常明显。如果我在半路利用狙击的方式去引爆，可行不可行？德发大哥，我劝你千万不要有这种想法。为什么？ TNT 是一种非常稳定的炸药，用子弹射击或者用火燃烧都无法引爆，必须通过雷管来引爆。原来是这样，看来只能够老老实实在家里进行防守反击了。那就只能实施第2种方案了。德发趁着西山基地的大部队还没有来之前，他在周围布置了大量炸弹和陷阱，哪怕对方知道他有陷阱，可试图靠近的话，就不得不经过炸弹覆盖的范围，他随时可以通过引爆器进行引爆。2天之后，凌云带着队伍准备朝着莽村出发。这一次行动，他带上了50名一队的成员，其中12人都是改造的异能者，算上他，还有4名实力强大的队长级异能者，成员都是百里挑一的精锐。雪地车里面装着大量的炸药，由此可见，西山基地这一次为了对付德发准备的炸药是很充足。很快，他们到达了莽村，而徐宏等人则是早就在村子外面等着他们到来了。大队长，你们终于来了，兄弟们辛苦了。大队长，对不起，我们没有完成任务。那个人不是那么好对付的，我们过去对他的判断有误，不清楚他的实力，所以你们用不着太过自责。不过嘎了我兄弟的人，我一定不会让他有好下场。这一回我们来了，他的结局就已经注定了，当然这是他的报应。凌云和徐宏聊天的时候就注意到了站在旁边的李春雷，然后问道：“他是谁？”大队长，这位是我找到的一位异人，他叫李春雷，有操纵风雪的能力，潜力无穷啊！一听说李春雷是异人，凌云等人都不禁多看了他几眼。梁月第一眼就认出了他，当初他们在天海学院见过，不过梁月却没有拆穿他的身份，因为此时他也并非是站在西山基地那边的。你是异能者对吧？不错不错，等到我们行动结束，我会把你的事情汇报给基地的，到时候说不定能给你争取一个加入我们基地的资格。一阵寒暄过后，凌云就带着众人一起去开作战会议。接下来我们的目标就是要攻陷这座坚固的庇护所。根据我们工程师的仔细计算，炸开那座庇护所所需要的 TNT 当量是500公斤，我们这次准备了1000公斤，所以有2次动手的机会。梁月听到这番话微微皱眉，他在担心柳星星和陆可然的安危，毕竟他的那2个学生此时就在德发的堡垒里面。德发，你到底能不能度过这场危机呢？梁月的心中暗自思忖，不过按照林峰的说法，陈希年的要求是对德发进行活捉，这样一来就不会对庇护所实施摧毁性的报复，到时候他会出手救下自己的2个学生。接下来还有一个不可控的变量，那就是这个叫德发的异能者了。异能者的能力千奇百怪，各有不同，
只有掌握了对方的能力，我们才能知晓他的弱点所在。而根据你们汇报的情报，这个人首先是个神枪手，可根据我们调查的结果显示，德发没有任何军事训练的背景，只是一个普通的仓库管理员，因此这应该是他具备的某种异能。枪法准不可怕，但如果是能够锁定攻击的异能，那就可怕了。幸好他的攻击也会受到视线的影响，我们可以通过干扰他的视线，让他无法发挥出这种能力。没错，这一点容易解决。我们进攻的时候，提前大量的释放烟雾弹，让他的能力无法发挥出来。不过他还有第二种能力，那就是无视子弹攻击，甚至可以反弹攻击的能力。这个能力就比较变态了，也就是说远程攻击对他而言都可能会失效。所以这次行动，我们不跟他进行正面的接触，而是悄悄地遮掩住他的目光，然后前行过去布置好炸药。我不相信一个人所拥有的异能能够如此全面。如果他是一个远距离作战的高手，那么近身就一定存在缺陷。所以只要我们炸开庇护所的口子，然后冲进去，那么分分钟就可以将其拿下。其余众人忍不住的点头，对这个计划表示赞许。这个德发很狡猾，他在庇护所周围布置了不少的陷阱，这也需要考虑进去。当时我们的人就因为大意，被他用地雷害死了好几个。你们呀，还是没有经历过真正的战场，缺乏实战经验了。如果他安排了地雷和炸弹的话，我们给他排掉不就好了吗？特战队当中的爆破专家看着徐红和沈浪说道：“这件事情就交给我来做好了。一个非专业的人员布置的炸弹陷阱，只是小儿科，没什么难解决的。好了，我们现在就出发，争取3个小时甚至1个小时之内结束战斗。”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凌云着手安排手下的50人，让他们分别负责携带炸药以及封锁整个德发堡垒的各种任务。至于徐红等人的救援队，单兵作战水准不及特战队成员，就让他们留守在莽村。徐红和沈浪给我们带路，其他人不用跟着去了，在这里帮我们看着东西就好。很快他们来到了德发庇护所的附近，凌云分配着任务，你们去找好位置，把那栋堡垒给我全面封锁。当即有3个背着大狙的士兵分别前往不同的位置。徐红见状低声说道：“可是枪械对那个人似乎没有作用。”徐红，你不是天生异人，所以不明白异人能力的特点与缺陷。做任何事不要只会看表面。我不相信这个人的异能没有任何缺陷。你以为这是神威血轮眼吗？可以无限穿透物体？你是不是看火影看多了？德发站在阳台，此时外面到处都是滚滚浓烟，已经把附近的视野都给遮盖住了。这是想用烟雾弹遮挡住我的视线吗？看来是被我的打怕了吧。接下来应该轮到用炸弹进行爆破了吧。等到外围的陷阱都被排除以后，凌云才下令说道：“爆破组给我上，其他人掩护，一旦发现那个人有露头的迹象，第一时间进行攻击。”不一会，这群训练有素的爆破兵就安置好了500公斤的炸药，然后他们就迅速的撤离了。德发在暗处直勾勾的盯着墙外面的那一堆炸药，看来这些人是想找个安全的地方再进行远程遥控引爆吧。此时的凌云等人也来到了不远处的一座小山丘上，远远看着烟雾笼罩下的庇护所。对讲机里传来爆破兵的声音：“大队长，炸药已经布置完毕，我们撤退完毕，随时可以进行引爆。”凌云听到消息后非常满意，他轻轻按下了引爆开关。可是几秒钟过去了，现场却无事发生。梁月皱了皱眉，好奇地说道：“怎么没有听到爆炸？”凌云也觉得有些奇怪，又拿起遥控器对准庇护所的方向，连续按了好几次，可是那边没有丝毫的反应。这是怎么回事？那边爆破小组的人也是一头雾水。不可能呀，我们仔细检查过了，布置没有任何问题。凌云有些生气，都是自己手底下的精锐，竟然会出这种低级错误，简直是丢人到家了。可现在的情况就是凌云按下开关却没有任何反应。你们马上过去检查一下，看看是哪里出了问题。爆破小组的人心里面纳闷，他们不可能会犯低级错误，可是引爆失败肯定是哪里出了问题。于是几名队员又重新跑回了现场，打算检查一下是不是哪里不对。可是到了那个地方一看，几个人全都愣在原地。我炸药呢？谁这么损，偷我炸药呀？爆破小组的成员一脸懵逼，甚至以为自己走错了地方。德发看着自己一空间中的500公斤炸药，陷入了沉思。这便宜来得太轻松了，完全是送炸药上门呀！把炸药送到我家门口，然后一声不吭的就跑了，都是大好人呀！山丘上，凌云听着对讲机里传来的消息，人都傻掉了。什么炸药没了？炸药怎么会没了？不是你们亲自布置的吗？难不成是见了鬼了？还是说炸药让你们给吃了？凌云得知炸药消失的消息，气得都想蹦迪了。原本一切都挺顺利的，只差最后一步对德发的堡垒进行引爆，关键时刻却说炸弹丢了。是不是被德发给偷走了？绝对不可能，那可是500公斤的炸药，他不可能搬运的那么快。再说了，就算是被他给搬走了，里面已经加装了引爆装置，只要你按下按钮，它就必定会爆炸。但是现在连个动静都没有，我也不清楚这是什么情况，太匪夷所思了。会不会是你们弄错了地点？你们现在去把这整个堡垒周围再搜查一遍。
已经都找遍了，那么明显的目标不可能会丢失。凌云彻底没了脾气，他收起对讲机，一脸苦瓜相，不知道的以为别人欠他500公斤炸药似的。看样子一定这个德发使用异能让炸药无法被引爆，而目前初步的判断，他的异能是空间异能。这样的话就合理了，他把炸药收进了异空间当中去，哪怕是我按下开关，炸药也无法接收到信号，从而无法爆破。凌云很快分析出了德发的能力，可是知道归知道，但是也不知如何解决。他们想要对堡垒实施爆破，就只能够把炸药运过去，然后进行远程爆破。可是炸药运过去，德发就可以收走。大队长，我倒是有一个办法，既然咱们用炸药会被他给偷走，干脆我们直接用反坦克炮轰。那我问问你，怎么把这么大口径的炮弄过来？难道你想扛过来啊？火箭炮也行啊，虽然速度是慢了点，但是只要我们持续不断的进攻，一个缺口总能给他打碎。咱们有的是时间和他消耗。领袖不也说了吗？只要能够拿下德发的庇护所，哪怕是耗费再多的时间和弹药，都是值得的。凌云看着眼前耿直的家伙，气得深吸了一口气，扭过头去，不想搭理他。还是旁边的唐小虎对唐小龙说道：“先不说以火箭炮的威力，要花多久才能把这么厚的墙给轰开？之前徐红不是说过吗？一般意义上的武器对他来说是没有效果的。我猜测都是被他转移到其他空间去了。”说到这里，唐小龙自己也忍不住皱眉说道：“好变态的能力，这个人的异能真是可怕，防御力近乎于无敌的状态。那我们就让几十个人从四面八方各个角度进行进攻，他一个人而已，总不可能防得住那么多角度吧？”唐小虎不屑地对唐小龙说道：“你真以为他这房子就是普通的钢筋水泥混凝土啊？要是有那么容易被火箭炮攻破，我们还用得着费那么大的功夫进行测绘建模，然后带大量炸药过来吗？”凌云意识到德发是个难缠的对手，不敢再有任何轻敌之心。他把爆破小组的组长喊了过来，与他们一同商议攻陷庇护所的方法。现在我们的手里还有500公斤的炸药，也就是说，这次行动我们只剩下一次机会了。你看看怎么才能顺利的炸开这个铁王吧。爆破小组的组长知道了德发靠异能收走了他们的炸药，也是郁闷的不行。想要进行爆破，原则上来说只能够远距离操作，但也有例外，那就是人工引爆。此话一出，现场的气氛也变得尴尬起来。人工引爆500公斤的炸药，那个人先不说死不死的事了，到时候怕是连骨头渣子都找不到，直接就是原地火化啊！我不可能让我的兄弟去送死的。如果牺牲一个人就可以攻破这个堡垒的话，那毫无疑问是值得的。但问题是现如今谁肯去牺牲？而且德发这个人既然有本事拿走炸药，哪怕是派了人过去，他也做不到呀。如果去的人多了，牺牲太大；去的人少了，我觉得真不一定是他的对手。毕竟这是一个很强大的敌人。这个时候，人群当中爆破小组的工程师站了出来。我觉得还有一个方法可以试一试。张院士，谈谈你的想法。那个叫德发的人，他所拥有的空间异能或许论证了多元宇宙的理论，但是众所周知，能量是守恒的，爆炸所产生的能量不会无缘无故的消失，只能够被转移。所以他的能力只是把原本存在的物质或能量吸收到其他的地方，而一旦吸收的能量过大，后果会怎么样呢？会发生爆炸。他刚刚把我们的炸药给偷走了，但是处于引爆状态的炸药，他就未必敢下手了。毕竟那可是500公斤的炸药。如果他可以吞噬掉这500公斤炸药爆炸的威力呢？如果那样的话，哪怕倾尽我们整个西山基地所有的力量，都无法奈何他。全球冰封寒潮末世降临，我重生后花1个亿打造末世堡垒。西山基地准备再次攻打德发的堡垒，这次他们想出个办法，将剩余的500公斤炸药引爆时间设置成30秒，再通过投掷的方式把这一大捆炸药扔过去。凌云吩咐手下的士兵对德发堡垒进行密集火力射击，目的是转移德发的视线。士兵们接到命令，全部开始对德发堡垒开火。就这点小火力，想对我堡垒造成伤害，简直是异想天开。从这火力的密集程度上看，他们的目的应该是想吸引我的注意力，真正攻击手段应该在后头。小爷，我倒是看看你们到底还有什么手段。另一边，凌云看着那500公斤炸药，转头给了一边的唐小龙一个眼神。唐小龙咧嘴一笑，立刻使用异能变身，然后拿起炸药朝着德发堡垒就丢了过去。那一捆炸药从远处飞来，目标太过清晰，德发马上就看见了。卧槽，原来是打算这么玩是吧？德发瞬间明白对方的目的是什么了，立刻抬手使用异能，朝着炸药飞来的方位打开了一扇巨大的次元之门。那捆炸药精准无误地落入异空间之内。炸弹落入异空间后，德发突然感觉到不对，感觉到了异空间内部发生了变化。那一大捆炸药已经开始出现了膨胀，瞬间爆炸，释放的能量直接震碎了德发的次元之门。凌云几个人看到后非常开心，搞定了，果然和我预想的一样。
这次爆炸的威力导致德发短时间无法再打开异空间。我就是和你们随便玩玩，你们既然和我玩真的是吧？不是小爷，我想暂时隐藏实力，估计你们坟头草都1丈高了。不过同样的招数，小爷我不会再让你们得逞了。山丘之上，凌云通过望远镜看到德发堡垒的墙壁上出现了明显的伤痕，可是整体依旧坚固，丝毫没有坍塌破裂的迹象。那可是500公斤的炸药啊，怎么可能造不成致命伤？这也太离谱了。根据我们的测算，不可能只是这种效果。不过以人力的方式把炸药投掷过去，本身就是一种原始的方法，无法让炸药达到最佳效果。还有一种可能，就是大部分爆炸的力量也被德发用异能给吞噬掉了。听了吴院士的话语之后，周围的所有人眼睛里露出惊骇的神色。他们都是异能者，而且都是非常强大的异能者。但是他们平心自问，他们要是自己身处如此可怕的爆炸中心的话，绝对必死无疑，更别说吞噬掉一部分爆炸的力量了，简直不可能做到。如果这是真的，岂不是说我们很难攻陷这座堡垒了？那倒不至于，还是造成了不错的效果的，只不过需要再来几次才能彻底炸开一条口子，而且你们也用不着太过害怕。此人的防御力十分强悍，可他一直躲在里面不敢出来，只能够利用加特林作为进攻手段，这就说明他善于防守，却并不善于进攻。众人点了点头，对于凌云的分析都认为十分有道理。如果让一个人攻守兼备，都拥有逆天的能力，那他简直不应该存在这个世界上了。那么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这次带来的炸药可不够用的，不着急，我们先回去，然后派人去基地取炸药来，留下几个人轮流在周围看守动向，别让这个叫德发的给跑了。几天以后，为了以防万一，德发暂时放弃了地表2层的建筑，来到地下之后，家里面的女人们都紧张地过来询问德发外面的情况。德发哥哥，接下来我们该怎么办？放心，你们在这里很安全，不用担心。之所以舍弃上面的建筑来到地下，是因为我想让你们的安全得到最大的保障。丽丽的事情，我不想再发生在你们身上了。德发哥哥，欣欣好难过，你能不能让丽丽姐复活？欣欣想她了。其实这段时间，我一边想着应付西山基地这边，也在想有没有方法能让丽丽复活。最终还是让我想到了一个办法。真的吗？德发，真的可以让丽丽复活吗？德发陷入了一阵的沉思，然后说道：可以是可以，但是代价是非常巨大的，大家要做好心理准备。只要能复活丽丽，我们做什么都愿意。好吧，方法就是我利用武系异能爆发的能量加持在丽丽身上，然后分摊消耗我们4个人的生命力，注入丽丽体内，用我们的生命力进行催动来复活丽丽。代价就是会同时消耗我们所有人10年的生命力，也就是说减寿10年。一旦开始，大家都不能进行抵触，不然就会导致失败。如果你们现在有谁想退出，我也不会怪你们。众人听到德发说的话后，所有人没有一丝迟疑，全部坚定地点了点头。德发看到众人都同意后，德发立刻打开异空间，把丽丽从里面放了出来。大家准备好，我要开始发动异能了。武系异能全开，能量注入，一瞬间，能量汇聚在众人周围。在众人的努力下，丽丽渐渐恢复了生命力。德发哥哥，我这是在哪里呀？我不是死了吗？丽丽，你终于回来了，是德发哥哥复活了你。丽丽姐，欣欣好想你呀。德发哥哥，是你救了我吗？我就知道你会救我的，真的谢谢你。都是一家人，感谢的话就不用说了，我是绝对不会抛下你们任何人不管的。丽丽，你放心，我绝对不会再让这种事情发生在你们任何一个人身上的，我发誓。德发哥哥，我爱你。我知道了，丽丽，我也爱你。丽丽，你刚恢复，好好休息。欣欣、如烟，可让你们3个照顾好丽丽，剩下的交给我。德发哥哥，你一定要小心呀。放心吧，是时候该给害我们的人一点教训了。德发当即打电话通知了李春雷和保安大叔，让他们做好准备，等候下一步行动。惹到我的代价，可不是你们可以承受得起的。